第109章，两全其美。钢蛋见他态度坚决，就当说客道：“强哥，他想去，让他去好了。我们几个会看着他。”小强一点头，十人大摇大摆开入香香发廊。香香发廊的女老板就是曾经跟小强打过照面的地下老鸨张绿萼。今天这个日子是张绿萼向闷拐的弟弟九捕头交保护费的日子。由于九捕头把今年的保护费一下从12万提高到28万，张绿萼大呼受不了。他一年的利润也就5-60万，这一股就砍去将近一半，可把这少妇心疼死了。穷极生变，张绿萼暗里通过中间人向声名鹊起的小强传话，意思是只要小强敢接盘，并且每年的保护费不高于18万，张绿萼情愿跟小强合作。小强现在乡里面有所长裴小倩，市里面有公安局长宽胜利的千金宽宝利，这两大人脉壮大了小强的胆子。双方一拍即合，早就暗地里签订了合作协议。小强能不能把盘子接过来就看今天。一行人匆匆开拔香香发廊，发廊内早有人电话通知了女老板张绿萼。张绿萼得到消息亲自下楼迎接。当下双方没有多谈，在张绿萼的张罗下，小强一行十人分别在二楼的几个房间内打埋伏，阿比去楼下望风。等下九捕头将带着他的亲信人马杀到，谈判的地点就在二楼客厅内。透过卧房的门缝，张绿萼在客厅的落地玻璃窗前来回踱步。今天这个日子注定是张绿萼终生难忘的一天。毕竟九捕头黑白两道通吃，黑有地下大佬的亲哥闷拐，白有体制内能说话的七舅九捕头，自己也是凶暴之徒。万一新人小强罩不住，他张绿萼损失的就远远不止30万，恐怕得赔上全部身家，甚至性命也有可能。如此人命关天的大事，说他不紧张是假的。没人知道他做出这个决定需要多大的勇气。不过张绿萼有个优点，就是无论风险再大，只要是他做出的决定，一般不会轻易改变。山丽丽就像宠物一样牢牢地贴在小强身后，就听这丫头嬉皮笑脸地揪住某人耳朵说：“喂，早就听说镇东阳打架不要命，等下我要看看你多厉害。强哥你懂的，一旦我发现你是大脓包所托非人，我就去跳楼。”“啥？就你这样的女流氓一个舍得去跳楼？爷爷，从头到尾都是你在帮我吹牛逼，我啥时候自吹过打架厉害了？拜托，我一向都低调的。那个啥，小丽，我说真的，像你这小女孩出来混社会，没技术没武功，连自我保护的能力都欠奉，你这是对自己不负责呀，明白吗？当有一天你意识觉醒，一定会为今天的幼稚后悔。”小强还有一句话没说：“你家人要是得知个妞跟道上的混在一起，不打110才怪，到时候说不定一个诱拐少女的罪名就按我头上了。”“我冤不冤啊？”山丽丽想不到自己的偶像这么看扁自己，伤心欲泣，眼圈红了的呛道：“谁说的？我本事可大了，人家是女版的道帅，号称美女草上飞拳头上立的人，沙场上骑的马，飞檐走壁，顺手牵羊，是我的拿手好戏。不信你瞧。”说着从包里一掏，拿出一个证件给吃货看，指尖上写着仙海跑酷运动协会副会长等字样。“那个啥，原来你是小偷？”小强这次吃惊不小。“才不是，哎呀，你冤枉我，我不理你，连道帅跟小偷都分不清，哼哼。”山丽丽发现吃货摆出一副欠揍的表情，气得他一巴掌朝吃货屁股上一拍，拍一下骂一句：“打屁股，叫你胡说八道，打烂你的屁股。”小强啼笑皆非，扭头问铁牛：“阿牛，道帅跟小偷有啥区别咩？”铁牛想了又想，呵呵傻笑道：“没啥区别啊，不都是偷东西咩？”“偷你妹，死铁牛，你真是蠢得一点不冤枉。小偷偷东西只为满足一己私欲，道帅偷东西是杀富济贫，我是专门对付为富不仁的人的。那个啥，你再骂我是小偷，就是逼我去跳楼，我死了你负责，我是认真的。”小强几个见这绿毛姑娘说得一板一眼，赶紧闭嘴晋升。山丽丽发现几句话就把镇东阳和他的手下震慑住了，甚是得意。不选种，他察觉到气氛尴尬，就用稚气未脱的声音对小强说：“强哥，你不是好奇我的家世吗？我就告诉你，我呢是一个孤儿，12岁之前一直寄养在孤儿院，
因为有个变态阿姨虐待我，一气下溜了出来。你动不动就劝我回家，我无家可回，你叫我回哪去啊？哼哼，你再赶我的话，我就去自杀，我死了你负责。小强狂汗微微一愣，不带任何感情的问道，山妹妹，别动不动就自杀，你自杀是自你的杀，不是自我的杀，你死了我大不了拉你去火葬场，到头来吃亏的是你自己。我就问一句，你哥不是什么特种大队的大队长吗？这是你说的。这霍心说，我草，这刁蛮丫头没毛病吧，才15岁就这么疯狂了，要是没人管束，大了不长成女魔头了。嘻嘻哈哈，我骗你的。玄武特种大队的大队长是叫山浪没错，可这个山浪跟我一毛钱关系都没有，连面都没见过，更别说认识。强哥原来是大笨蛋，有这么厉害的哥，我用得着出来流浪到处瞎混面？谁不想甜甜蜜蜜的在家过大小姐的生活呢？我只是没那个命罢了。山丽丽说这话的时候，表现出了跟她这个年龄不相符的惊人的成熟。也许是疯丫头说的话引起了大家的共鸣，一时之间房内鸦雀无声。看小强这吃货好似陷入了一种迷幻般的沉思中。突然手机震动，拿起一看，在楼下望风的阿比发来信息，告知点子一共来了12名，他们上楼来了，全都带了家伙小强一顿，暗道不好，难道九捕头事先听到风声了？这货飞快向埋伏在各个房间的小弟群发短信通知，点子有备而来，没有我的指令，任何人不得擅自行动。开玩笑，九捕头如果事先得到风声，那他喊来的帮手肯定不会是老弱病残了。闷拐手下的人他知道，个个精悍，块头很大。自己手下的小弟一比，多是些17、18岁的小年轻，乳臭未干，都是散兵游勇。如果打群架，小弟们指不定伤成啥样。钢蛋还好，特别是铁牛教驴两位，这丫是见血就喊晕，派他们出来等于送死。小强可不想把拿命换来的保护费当医疗费花了。山丽丽听说九捕头带的小弟人数多于强哥，顿时就像受惊的小猫一样躲在小强背后瞪大眼睛。别看他平时天不怕地不怕，这都是装出来唬人的。像这种真刀真枪上了规模的群殴现场，他是大姑娘上花轿头一回遇上。不选种就见一个身材横阔浓眉大眼的大块头出现在二楼的楼梯口，一双铜铃般大的牛眼朝里溜了一下，那满脸横肉瞬间变成一脸胖弥勒般的公鸭笑，哈哈，老板娘，一段没见，你好年轻了，哇哈哈。哎呀，我九捕头跟这么多老板合作，独独只有在张老板娘这里感觉最舒服，哈那个什么，就跟回到自己家里一个样，哈。小强对大名鼎鼎的九捕头也是只闻其名不见其人，如今第一次见，心说我草，这大块头一看就不是好鸟，满脸横肉，双目是吊睛，射出吃人凶光，看他架势应有不错身手。这人说一句话傻笑一声，果然是个笑面虎。正在肚里掂量，九捕头声音轰亮的扭向身后的一大票恶徒道，歪比阿莫，你两个进来就行了，别把张老板这个大美女吓坏了。歪比和阿莫答应一声，全副戒备地进入客厅。这两人显然训练有素，对张绿萼说，对不起老板娘，我们必须检查下这几间房子。张绿萼先是瞅见九捕头叫了十几人上来，他就知道对方是有备而来，心里正忐忑不安，没想到九捕头的人一上来就要搜查，他强作镇定，哈哈大笑一声道，九捕头，不是我笑你，你的人也特胆小了些。幸福地面，谁不知道闷拐老大有个人称九捕头的厉害弟弟啊，谁活得不耐烦了还敢老虎面前拔须？再说我一个没权没势的弱女子，值得九捕头这么不放心吗？难道我会吃人？哈哈，我只吃钱不吃人的。躲在门后的小强听了张绿萼的话，不由暗里佩服，他心想，一个欢场卖笑的老鸨，在生死关头表现得如此冷静大胆，这样的女人想不发迹都难。九捕头微微一顿，脸上阴晴不定，冲着梁保镖一挥手，竟给老子丢人，一边呆着去。扭回脸哈哈笑道，张老板，哈，让你见笑了不过呢，张老板尼玛不厚道。我听说你嫌我九捕头收费太高，
想在我大哥的地盘上另拉山头，有没有这回事啊？啊，哈哈，张老板呐，你想找别的靠山可以理解吗？哈哈，你只直说，你找的靠山是哪路神仙？说，哈哈，要是不说，有你受的，哈哈。张绿萼到底是个女人，被这么一个人见人怕的凶暴之徒左哈右哈，哈得她心里发毛。不过她有小强压阵，算是勉强能站住身子。哎呀，九哥，你不要这么吓人好不好？做生意嘛，和气生财喽。但是，九哥，你得体谅体谅我的难处啊。我手下一大票的人等着吃饭，他们没日没夜的干活，挣的都是辛苦钱。九哥，你一下子从120,000一年飙升到280,000，说实话，我真的受不了。九哥，大家都是好朋友，你就帮帮忙呀，好歹赏口汤喝。你稍微降一降，20万以内最好。你有我有，两全其美，何苦把人逼上绝路？第110章，为人仗义。哈哈，老板娘，280,000不是早先就商量好地吗？你呢，别当我九捕头是3岁小孩，嗨，你哭穷跟别人哭去，在我这哭没用。哈哈，据我所知，你一年的纯利少有200万。哈哈，你200万收入，我收你区区280,000，喝汤的人是我好不好？张老板呐，你是知道的，我九捕头向来一言九鼎，说出去的话泼出去的水收不回来的。一句话，你给不给你给，皆大欢喜，大家是好朋友。不给，就砸店强暴完人，大家是不共戴天的仇人。哈哈，张老板，你想做仇人呢，还是做朋友？哈哈，九捕头哈一声，两个膀子就抖一阵。这时传来一个笑嘿嘿的声音道，软管，你个男的欺负一个娘们，男人的脸都给你丢尽了。九捕头猛地一顿，粗壮的手指头一点，这人是谁啊？张老板，是不是你儿子？哈哈，我看你娘俩长得不像，倒像我，哈哈。这横人自认说的话很幽默，自己在沙发上拍打着大腿，笑得上气不接下气。也难怪他只知道小强的大名，却从未见过他的人。此时就见九捕头的两保镖反应飞快，一横身挡在了小强和九捕头之间。小强在歪比身上溜了一眼，嗤笑道，歪比，你的骨折好得挺快，你不是我对手，滚一边玩泥巴去。倒是那个阿莫，此人面相冷酷无情，一看就不好对付。所以小强的注意力都集中在这个阿莫身上。从门内探头出来的山丽丽瞬间就听到砰发出一声巨响，只见小强跟阿莫已经对了一掌，巨大的反震力同时把二人都震退了好几米。殃及茶几上的茶杯被巨大的气浪冲得跌落在地板上，碎作八瓣。刹那间全场鸦雀无声，一直哈哈傻笑的九捕头猜到来人是谁了，带着一丝惊讶，只是小强的眼睛那面相是无比的狰狞。一流高手阿莫显然也十分震惊，方圆十里内能接住他一记铁砂掌的武者极少极少，今天他遇到强敌了。张绿萼对武技界的功夫完全是外行，当他见识到如此惊人的力量打破空间，愣在原地完全的傻掉了。突然山丽丽尖叫一声，哇塞，她在滴血耶。阿莫起初还是一脸茫然，当他意识到小姑娘把矛头指向自己，下意识低眼一瞅，大吃一惊，这才察觉自己左手的虎口受伤，鲜红的血滴顺着三个手指一滴一滴落到地上，触目惊心。这货不甘心，嘶吼一声，数道残影连闪扑向小强。说起这个阿莫可是大有来头，他是闽南铁砂掌大家白胜白老爷子的得意弟子。白老爷子为人正派，此老在世的时候，阿莫就有100个胆，也不敢加入黑道，就算生活清贫，他也一直在闽南山区规规矩矩的活动。直到白老爷子以百年高龄驾鹤归西，这个阿莫不安分的心才蠢蠢欲动起来。眼见家徒四壁，两个哥哥30好几还在打光棍，阿莫宣布脱离白家派，做了当地黑道大佬老鱼头的看门狗，专门给老鱼头收保护费。恰好幸福一带的地头蛇闷拐得势，在幸福周边大肆扩张地盘，跟毗邻而居的老鱼头两相火拼，结果老鱼头大败亏输，被迫隐退江湖。阿莫就审时度势，改投了闷拐。闷拐发现此子武艺高强，铁砂掌能开杯猎食，便提拔为亲信。
后被九捕头相中，就向哥哥央求做了他的贴身保镖。这个白氏铁砂掌的传人因武艺出众，短时间内成了九捕头麾下赫赫有名的超级打手。他为九捕头卖命，很快挣得百万身家，在老家为两个哥哥盖新楼娶媳妇，好不风光。可是他万万想不到，就在今天，小强差点要了他的命。小强的掌力岂只能开杯裂石，简直就像坦克碾压过来一般。而且他镇东阳的绰号一点都不夸张，光是鞭腿就像两把大斧，两下一劈砍差点把他大卸八块。还有他强悍的一塌糊涂的闪躲能力，他阿莫要不是赶紧的躺下来装死，再挨小强排山倒海般的一拳，他非吐血身亡不可。这一战简直就是阿莫的噩梦，他的右眼失明了将近十天，就连味觉也是20天后才恢复过来，折断的左臂3个月后才能自如的拿东西。这是后话不提。小强呢，这货也是震惊不小，这是他出道以来第一次领教铁砂掌的威力。虽说他上来就用雷霆一击把阿莫击败，可是他也好不了多少，只觉虎口发麻，好半天才恢复知觉。再看张绿萼的檀木茶几，价值过万，刚才被阿莫的铁砂掌击中，瞬间就开裂分解，无数碎片呈爆炸式弹射出去，落了一地。如此变态的威力把在场的人都看傻了。小强心说，我草，阿莫是人才啊，这压吃了我两拳还有一记鞭腿，那是带了80成力道的，他倒下的时候硬是连哼都没哼一声。如此冷静有料的硬汉是所罕见，小强不由喜欢上了这个外地佬，第一次有了挖墙脚的念头。九捕头名下排名第一的首席打手落败，这还得了。九捕头也是经历过大风大浪，此刻却哈着一张大嘴，傻乎乎地看着小强，忘了自己干啥来了。他叫来的一帮打手反应倒快，这些壮汉手中抄着家伙，有拿铁棍的，有抄刀的，鱼贯而入，嘶吼着直扑小强，像是恨不得把小强撕成碎片。一直在门内待命的钢蛋他们，见老大迟迟不发指令，就擅自做主，带着一帮小弟也杀了出来。被小强喝一声，钢蛋，回去。那山丽丽虽然吓得面色苍白，他硬是鼓足勇气站到了小强的一侧。小强顾不了那么多了，他只恨自己没有吞云术。全力打出的一掌，冲阴气劲勉强能把那10多个恶徒逼退。趁着敌退间隙，小强擒贼先擒王，亮出3棱军刺，一下子抵住了九捕头的肥肉脖子，劫持了九捕头，喝令道，九捕头，我就不啰嗦了。你叫你的人滚下楼去，不听话的话，本少给你3刀。这是第一刀。说着单手从山丽丽手中夺了匕首，扑一声一刀刺入九捕头的屁股，一时鲜血淋漓，染红了裤子。九捕头惨叫一声，这丫的还在笑，哈，你个穷小子实力很强啊，我九捕头对你刮目相看，哈。也罢，我不能吃独食，张老板这单生意你拿去好了。哈哈，你们这些饭桶没听到小老板的话吗？都退下去。妈了巴子，想看我笑话呀？这吃货心想，什么狗屁镇东阳，哪天老子去弄把枪，一颗花生米送你上西天。哼哼，敢在我哥的地盘撒野，真是活得不耐烦了。哈哈。歪比一伙人见势不妙，赶紧扶起阿莫，金命水命，走投无命地滚下楼去了。钢蛋，你带大伙下去看着，避免九捕头的人马通风报信。钢蛋得儿一声，带着一票小弟轰隆下楼去了。山丽丽拍巴掌欢呼起来，强哥，你是什么功夫这么吓人？这一战打完你就成名了。好爷好爷。小强心说，这算什么，等我吞云术恢复过来，你见了会吓晕过去。哈哈，好啦好啦啦，我大哥下广东谈生意去了，我的人想报信上哪报去，哇哈哈。小强老板你威风，哈哈。我生意让给你了，我的人也滚了，哈哈，你该放我走了吧？以后我俩是朋友，你有啥事跟大哥我说一声，再幸福地面没有我办不到的事。哈哈，九捕头心里打着如意算盘，他嘴上是朋友，其实心里面早把小强踩了10多遍。一山不容二虎，在幸福地面除了他大哥谁敢跟他作对，他会有100种办法让他消失。眼下先忍一忍，秋后找你算账。九捕头如意算盘打得精，
可小强也不是啥善人啊，这货像是一下子看穿了九捕头的心思，笑嘿嘿的揪住他肉耳朵道：“九捕头，你是不是在想回头找你大哥或者你城里的什么七舅要一把枪，拿回来一枪崩了我？你是不是这样想的？”哈哈，小强老板，不要开玩笑好吧？我九捕头是正经的生意人，怎么敢光天化日杀人呢？这不是开玩笑，哈哈。我七舅那是公枪，公枪不能私用，小老板就不要冤枉人好吧？我说生意让给你，是真的让给你，有句假，天打雷劈。哈哈，如果你还有别的要求，只管提。九捕头预感到事情不妙，赶紧收起一肚子坏心眼，装出一副可怜相来。小强心说：“我草，这人当真是出了名的笑面虎。风向转这么快，难怪能混得风生水起。”当下嗤笑道：“我不是老板，你才是老板。大老板，大哥，你还有脸说冤枉？我还有一大票人，就因为你的冤枉，至今还关在牢里不见天日。啧啧，我听说这里面有你七舅的功劳，是不是哇？”“啊，这个没有了，真的没有。兄弟，之前你我见过面面？”“没有吧，哈哈。既然没见过面，我怎么可能把你的人送到牢里呢？哎，这里边一定有误会。”九捕头一脸横肉，开始发青发紫，他心说妈了八子，这下子是地头蛇遇到大尾巴狼。这臭小子人小鬼大，还真他娘的不好对付。那个啥，等我大哥从广东回来，收拾不死你。哪里冒出来的小穷逼，敢跟我斗，你还嫩点儿。这大嘴货暗暗咬牙切齿着，心里非常的冒火。嘿嘿，九捕头，你记性这么差面？我又不是三岁小孩，你说误会就误会啊。我提示一下，黄警官，这个名字还有木有印象？小强伸出指关节在九捕头的板寸头上敲了一下。黄警官？哈哈，我想起来了，就是那个很有打的白面青年。哈哈，强子老板，你真误会我了，冤枉我了。黄警官当时确实托人带过话，说要跟我决一死战。我当时看他这么年轻有为，不忍心害他性命，躲着没有应战。黄警官呢，以为我害怕，带着一伙人杀到我店里，没想到阴差阳错，竟跟长途丁常老板的人马狭路相逢，双方一言不合发生了群殴。碰巧呢，是那天轮到我七舅出任务，就把斗殴双方给逮起来。要说是谁把黄警官送去坐牢，那肯定是长途丁。哈哈，这个长途丁背景深，听说他大伯是军区副司令，啧啧，在仙海谁敢招惹副司令的侄子，哈哈。这人就见人怕他，就出来混社会，成了仙海一霸。强子老板，道上人都知道长途丁全是赫赫，这个人是不能随便拿来议论的，俨然成了道上不成文的规矩，不然得倒大霉。哈哈，你看撒，我九捕头冒着得罪军方大佬的风险，把鲜为人知的重要情报告诉了你，哈，这算有诚意了吧？九捕头心说，我嫁祸给姓常的，让你压根姓常的鸡歪去。可是张绿萼的一句话彻底揭穿了九捕头的西洋锦。哈，九捕头，你不愧是笑面虎，杀人不用刀。黄警官，这个案子我最清楚，当时你的手下来我店里点牌，结果点完姑娘吃霸王餐不给钱，恰好黄警官带人来我店里捧场，见店里闹腾就找我问话。我把事实原委告诉他后，黄警官仗义相助，带人跟九捕头的人打了一架。你九捕头呢，动用你七舅的关系，使劲地朝黄警官身上泼脏水，栽赃嫁祸，导致黄警官跟他手下八个人全部判刑，至今还关在牢里。哈哈，九捕头，我看你不要狡辩了，小强为人仗义，讲信用，实力还比你强。实话说，有小强老板在，以后你九捕头就乖乖的当老二吧。这老板娘也是成了精的，当时小强派黄警官出来，本意是把香香发廊从孟拐手上抢过来，至于自己的保护下，目的就是这笔不菲的保护费。张绿萼也心知肚明，但他给足小强面子，编了一段感人的故事往小强脸上贴金，说的小强反倒有点不好意思了。不过这种见不得人的事不提则罢，一旦提起来加以粉饰，不失为最好的办法，当下对张绿萼的好感新增几分。再敲了一下九捕头的板寸头，证人有证言，你还编不？啊，哈哈，
我没骗你啊，张老板在说谎啊，哈哈。第111章甜美笑容。小强冲着山丽丽一指散落在地上的一把匕首，山丽丽机灵捡起来递给他，手起刀落，匕首嗖地刺入了九捕头的另一半屁股。九捕头痛苦难忍，炸冷汗道：哎呀，要命了。强子老板，是我说谎，我说谎。哎呦，我的娘哎。我这就打电话告诉我七舅，说我冤枉了黄进官。你放心，最迟明天黄进官跟他的手下就会放出来。说着一脸灰溜溜的从兜里掏出电话，一个电话打到市公安局七舅那里。九捕头的妻子朱丹在市公安局有个舅舅叫做朱豪，是市公安局的政委。打电话的时候，九捕头怕小强不相信自己，就按了免提。朱政委说的话大伙都听到了。得到朱政委肯定的答复后，小强吩咐张绿萼：你店里有纱布和止血粉没？没有就去买。张绿萼说：我有。赶紧叫人拿着止血药粉和纱布上来。小强给九捕头受伤的屁股撒上大把药粉，用专业的手法包扎完毕，笑嘿嘿的命令道：躺到地上去。九捕头先是看到小强为自己治伤，还以为会放过他了，一听要他躺地上去，立刻哇凉哇凉的一阵哆嗦道：强子老板，躺地上做咩？叫你躺就躺。九捕头无奈何，就乖乖的躺到了地板上。接下来发生的一幕他将终生难忘。啊啊，两声令人毛骨悚然的惨叫过后，小强算是为九捕头的黑道棺材板钉上了最后一颗钉。九捕头两只脚的脚筋被小强用三棱军刺全部挑断，然后把这个作恶多端祸害乡里的大恶霸五花大绑扔到卫生间关押了一天一夜，直到九捕头的脚筋坏死修复无望，小强才打电话通知宽保利。宽保利立刻率领大队人马开拔幸福乡，在派出所所长裴小倩全力配合下，把横行幸福十多年的黑道大佬闷拐的骨干分子抓捕大半。闷拐由于南下广东，加上他有保护伞，侥幸逃脱。宽保利在小强协助下查出九捕头十宗罪，包括强买强卖、欺行霸市、非法经营赌场、持枪伤人、讹诈、强抢民女、嫖娼等罪。一个月后，九捕头和他手下二十余黑社会分子被人民法院分别判刑，其中九捕头最高为无期徒刑。从此后，幸福地面上山头换了大王旗。盘踞多年的地下大佬闷拐元气大伤后，不得不把巢穴迁移到仙海市内，图谋东山再起。小强除去心腹大患，加上多了黄进官的加盟，一举成为幸福乡实力最强的地下少年王。这年的上半年风调雨顺，樱桃沟的庄稼获得了大丰收。小强家一共两亩田，都是顾金香任劳任怨种出来的。只见宽阔的樱桃湖畔，金黄的稻浪在夏日微风中笑弯了腰，累累的果实摇曳着。少爷头子小强原本就是地主派头，在小家他是从来不下地不干活的，从他亲手把九捕头送入大牢，逼走盘踞幸福乡十多年的黑道老大闷拐以后，这货的地位就如同火箭发射般直线飙升。这么一来，他就更有理由当闲家公小地主了。七月底收割稻子的时候，正是天气炎热，大地流火，在太阳底下站那么一会儿就湿一身的汗。饶是这样，本来放暑假在杏儿姐酒店打工的苗杏娇还是请了假回老家割稻子。两个女人每天累得气死老命，这吃货不忍心，一个电话就召来了钢蛋、铁牛、黄进官等一干亲信，还有在市内做工程的鬼子来了，甚至在幸福乡派出所上班的钢蛋也来了。另外俏寡妇郭红花、村主任媳妇夏梦群、在制衣厂上班的乌春香、高二女生姬彩兰等这几个女人就不用说了，下地的下地，打帮手的打帮手，一时间小家人口攒动，热闹非凡。小家所有稻田只花了一天半就割完，再花一天就插上了秋秧，把一村的人羡慕的呀。到了这年的八月，养母王天菊的中风症有所好转，拄上拐杖的话还能下地挪几步。虽然王天菊仍旧四肢僵直，面部有些歪嘴斜眼，说话也不大利索，但医生的解释，这是脑溢血通常有的后遗症。小强医院有人是苗青烟那个副院长老公指定的一流专家，所以专家就说了实话，意思是再住下去也是浪费钱，
建议出院。一家人聚首商量后，同意把养母接回老家伺候王天菊的重担就落到了顾金香和郭红花两个女人身上。至于那个跟屁虫萝莉，俨然以小强的首席女弟子自居。经过一番调教，小丫头小偷小摸的臭毛病改掉了。小强见孺子可教，开始有计划地带她入行，手把手教她一些道上的规矩。山丽丽虽然是跑酷协会的副会长，但是她的武技实在没法恭维，她跟铁牛单挑竟被各种训的铁牛一脚放倒。这货因材施教，一有空就教她格斗术。山丽丽学得很快，各种进步。当然代价就是她的哈雷机车被小强完全征用了。小强所有小弟就属黄静官武技最出色。黄静官来自武林世家，武技基础打小就练得扎实。不过他的缺点也很明显，就是实战经验少，打架的时候被各种固定招式所拘束。鉴于良莠不齐的劣势，小强在白门岭原始森林内租了几十亩林地，出资在林中空地建起了练武场。小强自任总教头，黄静官为常驻教练，顾金香负责一日三餐，把现有20名小弟集中到练武场，每天进行魔鬼式格斗训练。这天晚上，小强从练武场回村，进门见到乌春香弯着腰在井台上洗头，眼前一亮，喜道：“田姐，你今天不加班咩？太好了，我今天买了一只野生的王八，晚上给你补身子。”“你才王八里，就会戏弄我。”乌春香今天不知怎么的，突然又想起被黄超富卖走的女儿，女儿有轻微智障，这会不知道在哪受苦受难，这副心情糟糕，忍不住又哭了一回。小强不由一愣，心说：“我去，田姐的脾气一向很好，怎么一见面就呛我？我是真买了甲鱼在家，没事戏弄你做什么？”当下把湿透了的短袖衫子脱了，打着赤膊到井台前关切地问乌春香：“是不是厂里谁欺负了你？你告诉我，我去踩他。”“你就知道打架，没人欺负我，镇东阳的情妇谁敢欺负？”乌春香甩了一下湿漉漉的黑发，直起身来，那脸色要多难看有多难看。小强心说：“田姐怎么了？说话这么难听。”当下好言拍哄道：“那个啥，情妇二字太难听了点。田姐，是不是我做错了事惹你生气？有什么不痛快你直接说。”“说个屁，我交代你的事情你从不放心上，整天就知道打架泡妞，你现在知道难听了？别人都这么说的。”乌春香这口怨气看来是憋了很长时间了，她越说越伤心，眼泪如爆豆般大颗大颗往下掉。“你告诉我，谁在背后嚼舌头？我打烂他的牙去。”小强心说：“我草，人红招人妒，你管他是谁，我不在乎，我是你情妇没错呀。谁叫我就是当情妇的命嘞？我只问你一件事，我女儿你到底有没花心思找过？”乌春香越说越离谱了，这吃货心道：“这女人发神经真是没道理。从前她可是温顺得很，就算是她最落魄的年月，乌春香也温顺得如同小绵羊，都没跟她红过脸，更别说呛她了。”“田姐，你听我解释，囡囡被黄超富卖了，我也难过，你说我没花心思找，那你是冤枉我了。派出所裴所长为这事特意跑到仙海二看找人范李泰用的同伙问，根据其同伙提供的信息，我跟裴姐驱车100公里，挨家挨户找到人贩子李泰用的老家。李泰用的老婆亲口告诉我们，自打村上李泰用被警方通缉，再也不知道这厮跑哪去了。我们查访了李泰用其他一些亲朋，有的说他去了缅甸，有的说他在香港，茫茫人海，想短时间内找到李泰用不现实。不过你放心，李泰用老婆是善良人，我们留了电话，说好一有消息他会打电话通知。那个啥，我知你思女心切，哪个做母亲的愿意骨肉分离，可这种没有头绪的事真的不能着急，你耐心等一等好吗？”小强心说：“我草，田姐要是有事老子就找黄超富算账，就算他下南洋了也要设法找到他来。那恶棍把田姐挚爱的骨肉给卖了，还有一点人性面？拿你手机我看。”乌春香一脸不信的道。小强心说：“我去，本少的话你都不信了吗？”只好苦笑着掏出手机。乌春香见通讯录里却有李泰用老婆字样，这才破涕为笑，一头扑入吃货怀里，双手在他熊背来回摩挲说：“强子，对不起，
我昨晚做梦，梦到囡囡饿得面黄肌瘦，开口喊妈妈，我心都碎了，不知道怎么办。今天一整天我的心情很坏，对你说了难听的话，还骂了你，你不怪我吧？乌春香把粉嫩脖子贴着小墙，使劲地摩擦着，用各种依赖动作表达她的歉意。嘿嘿，当然怪，我怪我自己没能让你幸福。你这么漂亮，性情又好，理应活得开心，是不是？你本来就很少笑，打从你跟了我也没见你怎么笑。小强立刻嘴巴抹蜜，拍哄道：强子，你多想了，囡囡没了是黄超复造的孽，跟你没关系，我有你保护，做你女人很幸福，真的。要不是你帮我赶走黄超复，说不定我被他打死了，就为这我一辈子感激你。乌春香动情地说道，听吃货说他少笑，就当真占了一个甜美的笑容。第112章打商量。真的，小强见他开心，他也露出了笑容，心说田姐真不容易啊，从一个川女万里迢迢嫁到樱桃沟来，不但得不到女人的幸福，还受到各种虐待，好容易生了女儿，却被恶夫拿去卖钱。假的，谁让你这么长时间不来看我，我的地你多久没耕了？短命鬼，乌春香含羞道。小强突然眼前一亮，咬住田姐耳朵道：田姐，你喜欢孩子，不如我们再造一个。他是担心田姐思女心切，一旦走火入魔就完蛋，不如设法转移他的注意力。乌春香像是一下子看到了希望，两眸放豪光道：好是好，可是我们不是夫妻，上哪弄准生证去？到时计生委的人找上门来，一罚就要50000块，你承受得起面？小强听了此言大喜：田姐，这个你不用操心，我自有办法，既然你没意见，那还等什么？这货只是试探，没想到田姐答应了。瞧你一说造人这么激动。哎呀，小心摔着了，坏蛋。乌春香像猫咪一样被小强横抱在怀，丰腴的身子被吃货一阵猛挠，咯吱的他咯咯娇笑不已。两个门都忘记关上，就在床上天雷勾地火，只听见阵阵的叫春声。小强就快在乌春香的地里播种的时候，突然因暑假在家的高二女生姬彩兰不知道出了啥事，飞奔到强子家院内大喊救命。这姑娘见小强的卧室门敞开着，冒冒失失的一头冲进来，猝不及防下都眼看到儿童不宜的画面，吓得呀尖叫一声，如同惊弓之鸟，叠脚朝大衣橱内钻去，羞得捂脸，颤声叫道：强子，你怎么做这种事啊？你真不要脸，快救我，酒鬼要打我，呜呜。这是夫妻间爱做的事，也是维系夫妻感情唯一的桥梁，跟脸有什么关系？那个啥，彩兰，你能不能出去一下？小强心说：我草，今天真是背到家了，千不该万不该让自己暗恋的女生撞见夕阳景好容易建立起来的伟岸形象，这下子算是毁了。强子，我才从地里回郭婶家，不想那个酒鬼拦住我，想对我施暴，还扬言要打死我，我吓坏了就跑来找你。呜，小强一听暗喜，心说还以为你会跟我绝交，原来是找我帮忙来了，这好说。小强不慌不忙一阵杀伐道：刚子出狱了。那个啥，彩兰，你先把门关上，我忙完就帮你收拾烂酒鬼。说着一进把乌春香送上云端。乌春香怕姬彩兰看到他面目，情急下抓起被单把脸捂住。姬彩兰倒听话，满脸通红着把房门上了栓，这回他不害臊了，在一边指点道：强子，你的东西好丑喽，原来夫妻就是这么好的啊。好丑，对了，这女人是谁啊？你管是谁呢？不要看。小强心说：我草，现在不少爱学习的乖学生整天埋头在文山题海，对学校以外的事什么都不会，这坑爹的教育把一些人都坑傻了。你做的我看不得，你真不要脸，赤条条的不穿衣服，我不理你了。哼，姬彩兰这话差点没让小强晕过去，心到我草，这妞这么剽悍啊。当下在地里播种完毕，三下五除二穿好衣服，拉着姬彩兰出的门来，就见刚子不知哪里喝得烂醉如泥，正在小强家门口骂阵。这个叫刚子的酒鬼原是村长刘启球身边御用的打手，刘村长去省城进修，此人失去收入来源，
一次喝得醉酩酊，和人打架被判刑，谁料这货今天从牢里出来，还是狗改不了吃屎，第一个找的就是不再认他这个后爹的妓女姬彩兰。当然刚子也不是为打人而打人，他在牢里异想天开，琢磨出了一个来钱快又不用出力的好点子。而好点子能不能照进现实的关键，就是这个跟自己毫无血缘的妓女姬彩兰。这货打听到姬彩兰现在吃穿用都花的是小强的，压住心头怒火，就在姬彩兰回家必经之路上设埋伏，企图把这棵摇钱树强行掳走。结果姬彩兰捧着一把菜往郭婶家走，刚子没掌握好火候，一下子从芦苇背后冲出来，把个女高中生吓得半死，一耳碟儿掉，转头直奔老屋来找小强。刚子急了，满口酒气狂喷，像条疯狗在后尾行。眼见姬彩兰一道烟跑入小强家院内，走前一瞅，连院门也上了栓，他不好打门，就气急败坏的在门口骂街，什么话难听骂什么。小强护着姬彩兰走出来，吱呀把院门一开，刚子哧溜一下箭步上前，一把扯住了姬彩兰的手臂，堆出一脸讨好的笑来道，呵呵，彩兰，一段时间没见，你长成了小美女啊。不对，爹不会说话，爹意思是看到你这么健康，爹为你高兴，爹在牢里可想你了。彩兰啊，爹已经洗心革面脱胎换骨了，发誓从今天起一定对你娘俩好。真的，我刚子坐了回牢才发现从前的作为真是不懂事来的。小强心说，我草，这酒鬼会转性，看你贼眉鼠眼的样就不像的好人，你说的话鬼才信。姬彩兰被酒鬼抓疼了，皱眉道，我看你说的还算诚心，看来你在监狱确实受到了教育。你真的洗心革面，那最好不过了呀。我妈在广东打工，你有心向善的话就去广东找她吧。哎，你把我弄疼了，放手先。小强一听无语，心说姬彩兰读书读傻了，骗人的话也信。不过这吃货知道这个时候千万不能出声，不然效果适得其反，倒要看看刚子葫芦里卖什么药。刚子想不到几句好话就把小美女轰动心，赶紧撒手抓耳挠腮的拍哄道，嘿嘿，彩兰啊，你真懂事又明事理，爹这回就是来找你商量。商量？你有什么事找我妈啊？我一个学生什么都不懂。女高中生生平第一次听见曾经的后爹如此和颜悦色跟自己说话，她的心里泛起一阵家的温暖。家的温暖是姬彩兰从小就缺失的，从她有记忆开始，她卑微的生命里就一直见到爹妈无休止的争吵。彩兰啊，你长大了是个大人，找你商量有啥不可以的，再说这件事是跟你有直接关系哦。当然爹是为你好，你看你过着寄人篱下的生活，这种苦爹知道。你是你妈妈最爱的女儿，我怎么忍心丢下你不管呢？刚子说的连他自己都感动了，两个眼睛发红。哦，那你说什么事？姬彩兰突然发现这个嗜酒成性的暴力狂男人没有以前那么讨厌了，单纯的女高中生好似睡里梦里，起先有的戒心在这个男人面前土崩瓦解。刚子见几句话就哄得小美女入岗，戒备地横了小强一眼，笑道，彩兰，总之不是坏事，对你是大好事，咱回家去说行不？爹今天买了你爱吃的菜。说着拉起姬彩兰就走。慢着，我现在是姬彩兰同学的保护人，有什么事就在这说。小强上前拦住了刚子的去路。刚子恶狠狠地瞪了小强一眼，只不过想到这小年轻是彩兰的金主，不好当面发作，回头又是一副慈祥的笑容道，彩兰啊，爹从前比较浑，搞得家里日子紧巴巴的，还把你吓得不敢回家，过着寄人篱下的日子，爹痛心呐。爹刚好有一个朋友，他很能干，在广州开了一家厂，他跟我说手头缺人，特别需要一个形象好有文化的女孩子给他当主管，他要求不高，说只要高中文化，我就向他推荐你，工资很高的哦，五六千，要是表现好七八千也不难。彩兰，爹晓得你有大学梦，可是你辛苦读完大学欠下一屁股人情债，到头来还不是要自己去找工作，眼下这么好的机会千载难逢，要是错过你会后悔的。姬彩兰一听有七八千的高工资顿时就兴奋了，看了小强一眼，兴趣极大的问道，
待遇很好呀，那工厂是做什么的？小强听了一阵冷哼，心说我草，高中生单纯到这个地步也是极品了。我朋友开的是高科技工厂，他专门为一家国际化大品牌代工一款数码相机。数码相机你听过没？好几千一台的东西。彩兰，这么好的机会你错过真可惜了，恰好你妈也在广州，咱一家子在一个地方，相互也有照应。你就答应爹好不好？七八千的高工资，还是厂里的主管，说实话，不谙世事的姬彩兰这回是真的动了心。他心想，自己确实很想上大学，可是现在吃穿用花的都是小强的钱，时不时听到一些嘴碎的人说他闲话，他心里怪难受的。每次从学校回到樱桃沟，他都有种寄人篱下的感觉。虽然强子对他是百般的呵护，可他心里面还是空落落的。眼下有这么好的工作机会，他是不会错过了。这么想着，扭脸对小强打商量道：强子，对不起，我可能要失言哦。我有个大学梦，可是我吃你的花你的，欠你太多了。现在我才意识到我太自私了，我想去广东打工，挣到钱就还你。请你支持我。天真无邪的女高中生一点都没察觉身后的这个酒鬼包藏祸心。小强心说我草，想不到这酒鬼真有两下子，三言两语就把个女高中生忽悠得团团转。彩兰还没出社会，她天真单纯，这不怪她。眼下她态度很坚决，我若是明言反对，效果适得其反，最好的办法就是找源头。这么一想，就掏出手机来，笑嘿嘿的道：刚哥，你行啊，能交到这么好的老板朋友。那个啥，你是知道的，彩兰一个女孩子家家第一趟出远门，小心点是应该的。这么的，你把你老板朋友的电话报来，我打电话问问老板。这货心里暗笑道：这一下看你怎么办。第113章，自如应对。刚子见这个小流氓打开始就想方设法坏他好事，心里对小强早已恨得咬牙切齿。但他的摇钱树在场，哪敢发作，心到老子报个自己的号码，就说我朋友忙，经常关机。小子，看你怎么办。这么一想，真把自己的手机号码报给小强，然后悄默声的把兜里的手机关掉。小强照着这个号打过去，发现关机，就一个电话打给派出所所长裴小倩：裴姐，你帮我查个号码，机主的姓名和归属地。说着报上号码。刚子眼见夕阳井快要被拆穿，嗖的蹦起老高，上前推了一把小强，吼道：臭小子，我跟我女儿商量家事，你个外人来搅什么局？你想找死啊？你以为我不知道你假装好人啊？刚子，你丫的搞清楚，对彩兰来说你才是外人。你好吃懒做，嗜酒成性，整天就知道打老婆，就你这德性，你有什么资格给彩兰当爹啊？你才从牢里放出来，看看你头发都刮没了，你哪来的老板朋友？就算你有老板朋友，也不可能进厂就当主管的。你骗彩兰去广州，一定有不可告人的目的，信不信等我派出所的朋友回电话。小强心说我草，要不是彩兰被你洗脑，摇摆不定我丫的还对你这么客气，我就不是镇东阳。哟呵，你当起侦探来了？你不一样好吃懒做吗？你以为你是什么好人了？村里人都说你风流成性，把几个女的骗得团团转。你先假装对我家彩兰好，等把彩兰骗到手，玩腻了就把她送去做鸡。别说你不认识香香发廊的老鸨张绿萼。刚子这话虚虚实实，可是戳中小强的痛处了。他知道这种有虚有实的语言最有杀伤力。果然天性单纯的姬彩兰马上一脸愤怒，上前质问他道：强子，你真是这种人吗？你到处寻花问柳，我是亲眼见过的。你刚才还哼，我还听说香香发廊的张老板向你交保护费，原来你就是这么爱我的。我不理你了。小强听了此言，心里一暗，痛心道：这下完了，想不到这酒鬼挺厉害耶。那个啥，彩兰，你听我解释。等他缓回神来，都眼见姬彩兰早已赌气走人，酒鬼刚子屁颠屁颠跟在他背后，嘴里不停地拍姬彩兰的马屁。小强心说我草，我供你上大学，到头来反落了一身不是。这货心里有气，站自家门口嚷嚷：傻妞，狗咬吕洞宾，不识好人心，活该你被酒鬼骗，到时你被骗惨了，别找我哭哈。
傻妞，气死我了。哈哈，笑死个人。原来你小子也有失手的时候。嘻嘻哈哈，我就喜欢看你吃瘪。堂姐小嘉玲不知哪里蹦了出来，一阵的幸灾乐祸道。这货本来一肚子气，猛见堂姐来了，脸上的愁云一扫而空，不旋中眼前一亮，只见小嘉玲一束帅气的马尾便不见了，取而代之的是一头烫成金黄色的波浪卷，身上一件花衫在肚脐上打个结，配上一条白色的九分裤，一双白色的运动鞋，整个看去是那么的惊艳。这大美女明眸皓齿闪动，占了一个颠倒众生的媚笑，小强一时竟呆了。看什么看，你再跟姐这么贼眉鼠眼的，姐捏爆你的卵蛋。信不？小嘉玲生气道。啥？你不是也看我了吗？我若不是长得帅，你会来找我咩？还捏爆我的蛋？你捏你捏。小强一劲把裤子扯下来，臭不要脸的耍流氓道。吓得小嘉玲魂飞魄散，一二点躲老远的，在那羞骂道，你真不要脸，再让我看你那丑东西，我就跟你绝交，臭流氓。小强这才不敢造次，胡伦穿上裤子，侯上前笑道，嘉玲姐不用说，你是无事不登三宝殿，明的说找我贵干。小嘉玲见这猴子摆出一副欠揍的表情，恨不得给他一拳。要不是有突发情况，他才不会大老远的跑到樱桃沟来，当下忍气招手道，过来屋里说。两个到客厅落座，小强知道嘉玲姐是个极其讲究尊卑的人，她的自负是出了名的，要是在待客上有一丝一毫怠慢，小嘉玲能记一个月的仇。这么想着，赶紧的把硕大的西瓜切了端上来，把俏寡妇送来的荔枝也拿出来，再恭恭敬敬的奉上她喜欢喝的葡萄酒，这葡萄酒是自酿的，绝对的原汁原味。小嘉玲从包里拿出手机，翻出一张照片来，小强不看还好，一看下才恍然大悟，爷爷，怪不得我说那个暴力狂怎么一下子智商飙升，原来背后有高人。小嘉玲只顾大口喝酒，不耐烦的品味道，爷爷，我说强子你怎么搞的，你酿的酒一年比一年难喝，一个月不到的酒也敢拿出来糊弄姐，你活腻了，快把你家去年的陈酿拿来。小强笑嘿嘿的答道，去年的呀都给我喝完了，败家娘们，我说你脑子进水了，明明知道我家穷比过得不讲究，你跟我玩小资情调，想喝陈酿你自己酿去，我草，这不有瓜吗，这么甜的瓜你不吃，大热天的喝什么酒，我看你是发情了想男人了，我草我草，你明晓得我对西瓜不感冒，你弄个这么大的瓜上来，诚心恶心我是不，你让姑奶奶吃瓜，想姑奶奶走到半路尿急找不到厕所是不是，姑奶奶就想喝酒，快把你的陈酿拿上来，你家没有，去你的俏寡妇家拿去，我草姑奶奶酒瘾来了，你敢不让我喝，我把你这破房子拆了。我日，小嘉玲可不是好惹的，这丫一发脾气简直就是个女罗刹，靠，神经病，到哪都要装逼，不装逼你会死啊，我草。小强正对着照片上的佩玉咬牙切齿，正愁怎么对付这个阴魂不散的女杀手，堂姐就在一边大叫大嚷，像劫匪一样霸道。这家伙没奈何，一个电话打到俏寡妇郭红花家里，陪笑说，那个啥，好姐，家里还有陈酿的葡萄酒咩，我有个做生意的大老板在我这做客，对，他就好一口原汁原味的，那辛苦豪姐走一趟，好嘞。挂了电话，小强嬉皮笑脸道，豪姐马上送一坛过来，三年陈酿最好喝死你。妈的，小嘉玲像母鸡一样咯咯娇笑起来，猛地把小强拎起身，一脚踢中他的屁股蛋，把这吃货踢出去好几米，霸道的说，你自己去拿。我日，姑奶奶会傻到让好寡妇看到在你家蹭酒吗？姑奶奶是温良谦恭让三从四德的淑女爷。我哦，小强做了个要吐的动作，一边往外走一边不满的在那骂，小泼妇别玩过分了啊，小心我强奸你，先奸后杀，再奸再杀。小嘉玲哈哈大笑道，你不敢的，小白脸还不乖乖的去拿酒，敢耍猴子威风，小心姑奶奶反奸你丫的。我日，在嘉玲姐面前，小强这吃货还真不敢乱来，他知道这女罗刹一向言必行行必果，
如果他说要拆了小强家的房子，那是真拆的。这货可不想惹麻烦，只好亲自走到豪姐家帮他讨酒喝。沿着滚滚三江吭哧走到翠竹林里，道路的两边繁花似锦，白天有无数的蜜蜂在花间采蜜的。现在是晚上，只见天上一轮圆月当空挂，落下一地碎银来。这货难得想一刻清静，就一屁股靠到青碧毛竹竿上，点了一支烟，独自在竹林里吞云吐雾。猛想起刚才姬彩兰的指责，对于初恋的指责，小强是根本不会放在心上。心说我风流怎么了？我那些女人们愿意跟我相好，这说明我本事大。我小强是天才了，试问这世界上像我这种拥有吞云术的天才可真是举世无双啊。天才当然有别于普通人，如果说普通人的一生只能拥有一两个女人，那么天才就该享有一二百个才算，要不怎么能号称天才呢？我呢，到目前才十几个相好，跟恶省某市一把手独享一百多个女女相比，我还是小巫见大巫啊。在他面前我不得羞死啊！我要向他学习，学习他勇于攀登敢于挑战的精神，最好这辈子达到古代皇帝的境界，后宫佳丽三千，那这辈子就算没白活。这货正做皇帝梦呢，兜里的手机突然震动起来，拿起一瞅，却是夏梦群打来的。话说这美少妇已被小强完全征服，在他面前谦卑到低三下四的地步。昔日小强威时，村主任媳妇在穷比面前那气焰可不小，现如今风水轮流转，现在气焰大的是小强了，这货要说没快感是假的。就听夏梦群陪笑道，强子，我很想你，你能不能来一下下，求你了。小强心里就咯噔了一下，心说我草，夏姐有些反常啊，出了什么事？这货当下不多想，摸黑走到村主任家里。夏姐身上穿着睡衣，打门把吃货迎进门，父也没多话，一进奉上热吻，两个香舌交缠许久，一直吻到房内。小强见父情绪不高，就把手从隆起的玉峰上撒开，追问道，你有什么事直说，我是你男人，会尽一切能力保护你。这家伙如今黑白两道通吃，白道上结识的权贵已达到市长级，就算杨多福反水，他也能行云流水的自如应对。夏梦群就淡淡笑了一下，甜声求道，强子，自从喜欢上你，你一直对我很好，我这辈子有你应该满足了。可我听说刘村长一家就快从省城回乡，你是知道的，老杨一向跟刘村长关系紧张，老杨代行村长职权这么长时间，我怕到时这两个会在交权事上发生火拼。老杨是说有个龙副市长是亲戚，可那是隔多少代了，根本就没亲戚情分，再说龙副市长自奉清廉，老杨就是死了他也不会管。我想来想去，最好你来出面调解，平时吵两句没什么，就怕他们水火不容，斗得你死我活的，我想想就害怕啊。刘村长这么快就毕业了？小强乍一听到这消息，心里暗爽了一下，他心说我草，蓝鹰省回乡都不跟本少说一声，难不成他打算跟我结束关系？这可不行，我还有地皮没到手，你想撇就撇啊。夏梦群见他这么高兴，白了他一眼，幽怨道，就知道你会幸灾乐祸，冤枉，刘村长还欠我一块地，我是为那块地乐呵。我懂你意思，彭德贵书记是我兄弟，在乡里多少有些人面，到时我出面调解就是了，保证你没烦恼。小强心说我草，一山不容二虎，刘启球跟杨多福如果打起来对谁有好处？当然是我小强，我就盼着他两个斗，斗得越悲壮越好，到时我两边吃，坐收渔翁之利。夏梦群哪知道这家伙口是心非，见他说的信誓旦旦，顿时就喜上眉梢，一劲把白净屁屁给出，羞得道，主人，贱货是你的，你想怎么弄就怎么弄。小强刚吃过乌春香这盘菜，现在兴致不大，笑嘿嘿的道，今天免了吧，肉菜吃多了油腻。是主人，奴婢随时听从主人召唤。夏梦群就放下睡衣，看得出他有些失望。小强猛地用指头勾起他丰腴下巴，仔细一瞅，灯下只见一汪眼泪，眼看夺眶而出，这货就伸出舌头舔了一下父的眼睑，问道，怎么哭了？从前我有需要你都不太愿意。强子，从前是从前，问题是
眼前我心里只想着你，好容易鼓足勇气求你宠爱，你又没兴趣了。老实说，你是不是腻我了？夏梦群泫然欲泣，脸上乌云密布。第114章，一脸木然。小强苦笑解释，男女之间除了爱欲还有更重要的东西。好吧，我今天就用特别的方法安慰安慰你。说着一静把傅恒放在桌上，包作白羊也似，对准那一团黑色麦粒舔了起来。良久，全身发颤的夏梦群在达到云端后忍不住美滋滋地夸奖道，强子，你还有这一套功夫。好啊，好刺激，以后还有更好玩的，你就等着享受好了。小强心满意足，担心老杨打牌回来撞见夕阳景，把脚就要溜，不想被傅一把拉住，笑道，主人，这几个月存的私房钱都在这了，你拿去花了。小强都眼一瞅，足有好几千，一点不客气的收了，冲着傅笑了一个要走，又被拉住，傅再求道，强子，再求你一件事行不？跟我还求个屁，你说。这货心说我草，嘉玲姐在家等酒喝呢，估计快抓狂了吧。老杨有个远房亲戚，他媳妇叫李薇。李薇本来是幸福乡的中学老师，后来据说被一个调皮的学生写作文调戏，当时闹得动静大，李薇为平息流言，自请下调到一间偏远小学。我这个亲戚昨天来找老杨诉苦，说那小学待遇太差，工资经常拖欠，就想通过老杨请调回来。我看这个事你能办，你看我面上给办了好吗？小强心里咯噔一下，心说我草，这要巧啊，当年那个写作文调戏李老师的坏蛋学生就是我。哎，要不是我捣蛋，人家李老师不至于下去偏远山区躲风头了。本来这货前一阵还说要设法把李老师调回来的，一时事多就忘了。李老师我知道，是个很优秀的好老师。那个啥，你转告你亲戚，我有办法把李老师调到城里去。小强这么一说，夏梦群激动的都快哭了。强子，你才是个顶天立地的男子汉，就冲你这份心，我夏梦群此生都做你最听话的奴婢，绝不后悔。不信，你留点印记给我吧。印记？小强瞪大眼睛，心说我草，夏姐来真的啊。只见夏梦群的眼神都媚了，含羞一指吃货那个部位，说，给我喝一口甘泉。小强大觉新奇，就把甘泉补入腹嘴，腹咕咚两口吞下，脸上泛起一阵幸福和满足的红晕。从村主任家出来，小强去郭红花家抱了一坛酒，到家就挨了小嘉玲一记暴力，埋怨道，臭小子，我看你不把姐当一回事了，你故意躲着我嫌我烦，好，我知趣，不跟你商量什么盘酒店，什么狗屁的合伙开酒店做生意，告诉你这是黄了。小嘉玲显然等得上了火，冲小强不管不顾发泄一通后，提起包一甩手，风风火火就想走人，被小强跌脚拦住，拍哄道，嘉玲姐，真不是躲你，我听你话去郭婶家提酒，走到半路夏姐急事找我，被夏姐喊到家里商量要紧事，不信你问夏姐去。小强解释完毕，见此女孩没回转的意思，突然话头一转，拍着酒坛不怀好意的笑道，那个啥，这里一大坛的陈酿你不要了？一提起陈酿，小嘉玲的酒瘾就发作了，抢上前一把夺了酒坛，眼神都媚得道，看在你有功的份上，本姑奶奶就先放你一马。好吧，我单刀直入，葛副乡长也调走了，他老婆姬春莹的春莹酒店一直在找人接盘，我有问过你好几次，你每次都说火候没到，我来是想从你嘴里得到靠谱的话，现在有火候了没？小强心说我草，嘉玲姐就是急性子，戴文明已调走两个月，他老婆姬春莹急着盘出酒店，我放出话去了，没人敢接盘的。姬春莹从最开始的16万一路下降，直降到现在的10万，那个啥，拖的时间越久对我们越有利，既然还有下降空间，本少就一直拖，直到姬春莹放出跳楼价，差不多到了，不过半路杀出一个程咬金。你放心，这个女杀手叫佩玉，为日本人卖命她斗不过我的。小强笑得坏坏的道。小嘉玲连喝数杯陈酿，有些薄醉微醺的答道，小崽子，我还有话没告诉你哦，这个佩玉身边多了有跟屁虫，这个跟屁虫你一定很熟悉，他就是刚子。
啊？哦，奇了怪了，这死酒鬼葫芦里卖什么药？他不是忽悠姬彩兰去广州吗？怎么我们在镇上盘酒店他也有份？一提起姬彩兰，小强心里一激灵，马上打电话通知包打听阿比。阿比，你辛苦一趟，去刚子家蹲一晚，彩兰被酒鬼骗回家了。我担心彩兰有什么不测，你给盯着，有什么异动随时报给我。他才交代完阿比，黑地里就听院内传来一声断喝，小兔崽子，给老子滚出来。妈了巴子的，你算什么东西？小强一听是刚子的声音，嘎嘎大笑起来道，你个骗子，本少正要去找你聊天，你自己送上门，省得我费脚力了。那好，咱俩聊聊天。聊个卵，听说你放出话来，镇上春饮酒店谁接盘，就是跟你镇东阳过不去。哈哈，癞蛤蟆打哈欠，口气挺大。别人把你吹破了天，我怎么没看出小富贵收养的这个孽子有么子本事呢？啊，小兔崽子，你强奸我家彩兰，我家彩兰亲口承认了。小兔崽子，走，老实跟我去派出所。刚子酒壮怂人胆，他那破锣般的大嗓门这么一嚷嚷，立即引来一些村民的围观。小强心说，我草，那个女的也太阴毒了点，竟然用这种下三滥的伎俩就想毁了我的名誉。我小强本来就不是啥好人呐，我会怕你诬赖我吗？我草。面对刚子拙劣的表演，小强嘎嘎大笑起来，叉腰指着刚子的酒糟鼻吼道，刚子，是谁指使你来的？依你的低智商，你根本想不出如此卑劣的手段。你说我强奸姬彩兰，你拿出证据来。没有证据就是诽谤。刚子想不到王田菊家的这个孽子比自个嗓门还大，两耳朵被震得嗡嗡直响，他喝多了黄汤，本来就有些不稳，被小强的超强气场一个威慑，下意识的后退一步，甩甩发猛的脑袋瓜，争辩道，小兔崽子，你强奸我家人，你他妈还理直气壮啊？今天我就当着乡亲的面教训教训你这个小流氓败家子。说着嗖的拔出一柄尖刀，都头对着小强就刺。被小强眼明手快，闪到酒鬼身侧，一掌击伤了刚子的肘背，造成其肘关节脱臼，尖刀应声落地。小强也不客气了，猛的一个肘击，击中刚子的太阳穴，此人立即倒地昏迷。小嘉玲对小强大为不满，白了他一眼，谴责道，哼，你就是不折不扣的小流氓，惹出这么多卵蛋事来。看什么看，你自己拉的浑屎自己擦屁股。我什么都不知道。说着风白柳一般扭着小屁股进客厅品他的陈酿去了。我草，败家娘们，我这里一大堆破事，你还要在一边装逼？还什么都不知道，知道又怎样？你算个卵啊，滚你学校去。小强极端鄙视的道。小嘉玲端着红酒在那幸灾乐祸，油盐不进的架起二郎腿回道，嘻嘻，我偏不滚，姑奶奶要留下来看你出洋相。哈哈，我本来就没有卵，大山倒有两座，可惜你吃不着，哈哈。小嘉玲说话的时候故意挺了挺傲胸，在那调戏小强。小强嗤笑道，爷爷，你不是飞机场吗？怎么今儿变圆了？是不是塞了硅胶，还是拼命挤出来的假象？啊，我来检查一下。这货说着当真臭不要脸的气上前，一把抓住小嘉玲的两个球体，大力的揉搓起来。吓得小嘉玲魂飞魄散，娇喘着一头撞向小吃货，拎起手包跌跌撞撞的往外逃不迭，丢下一句狠话道，臭流氓，回头找你算。这大美女心到妈呀，这吃货是人面？我看就是个畜生，姑奶奶怕了你了。小强一阵快意恩仇，哈哈大笑道，小美妞不多玩会吗？哈哈，慢走不送。小嘉玲吓得起飞，全身的零部件都甩动着，匆忙架起奇瑞车，调转头冒泡烟就不见了。这时门口响起一道阴冷的女声，小强，你涉嫌强奸高中生姬彩兰，还涉嫌殴打受害人家属，跟我回派出所接受调查。裴小倩一身笔挺警服，英气逼人，扭着肥腿走到面前，摆出一脸公事公办的架势，靠起小强，一把把他塞入了警车。小强本来还不当回事，正要嬉皮笑脸的套近乎，兜眼就见后座坐着趾高气扬的女杀手佩玉，佩玉的旁边不是别人，正是一脸木然的姬彩兰。看到姬彩兰在，他不搭理裴小倩了，扭头追问道，彩兰，你真的对刚子
说我那个了你。爷爷，我搞不明白了，本少什么时候强过你啊？我一直资助你上学，不求你报恩，可你不能冤枉我啊。你想跟你后爹下广州，我又没说不许你去。就查了一下你后爹朋友的电话，你就这么恨上我啊？说话。小强突如其来的震天一怒，震得本来就心虚的姬彩兰浑身颤抖了一下。只听他低着头，声音如同蚊子一般低眉垂眼的道，你曾经强吻过我长达十分钟。下午你跟我说你在我身上花了这么多钱，你要捞回来。我说我没钱，你就叫我以身抵债，然后你就那个了我。哇，第115章义无反顾。我草，你丫的编故事呢？烂婆娘，早知道你是这种贱人，妈的，我情愿把我的钱丢到臭水沟里。你口口声声说我强了你，证据呢？啊，我要证据。我草。小强这下抓狂了，他做梦也想不到自己的资助对象会毫无征兆地反咬自己一口。闭嘴，小流氓，你有没犯罪不是你说了算，公安局自会调查真相，不许你威胁受害人。裴小倩冷冷地警告道。我才是受害人好不好？小强大声抗议。不过他知道裴姐是不让外人知道他两个是熟人，他故意冷淡自己可以理解。猛地一眼盯住了姬彩兰旁边的女杀手佩玉。卖国贼姬彩兰很单纯，她根本不是恩将仇报的那种女生，一定是你巧言蛊惑了她，要么就是强迫她的。卖国贼，我劝你不要嚣张，惹火了本少，你怎么死的都不知道。小强一个头两个大，暗骂道，我草，那什么小叶银美比苍蝇还讨厌，一直死死的缠住我不放。我草，不早点处理了这日本娘们，必然永无宁日。佩玉眼见师父使出的连环计让小强深陷泥潭，一时脱不得身，心里不由快意恩仇，暗道，臭流氓，你强过我是真的，姑奶奶要不是那么看重女人的名节，早就跟条子报案了。这女杀手表面却波澜不惊，慢条斯理地回答道，小强，你强了我干妹子还想抵赖？男子汉大丈夫，敢做就敢认，我们人证物证俱在，你赖不了。好，原来姬彩兰是你干妹子，很好，我倒想看看一个手下败将到底掌握了什么人证物证。还有佩玉小姐，你想整我，弄点上档次的法子吗？这么白痴的手段就是你那个日本师傅想出来的？哎，这白痴娘们把日本人的祖先都丢光了。小强在警车内闷得慌，一张嘴哧溜哧溜不停地打嘴炮，把一直闷声开车的裴小倩差点没笑出声来。他稍稍一侧脸，先是冲小强放了个电眼，然后狠狠发瞪了他一眼，意思是你小子就知道惹祸。一到派出所内，裴小倩立即叫来几个手下，迅速安排对三人实施单独笔录。不用问，小强的审讯工作是裴所长亲自上阵。见房门一关，小强立刻嬉皮笑脸猛拍所长马屁，裴姐，几天没见你身材样貌就来了个大变样，我都看得眼花缭乱眼。杨柳腰细了，胸部简直是大了一大圈。我记得你以前是 C, 而今你是 D 都缩小了。我的天，裴姐，你本来就花容月貌，天生丽质，去整形医院挨了一刀，简直是美不胜收了也。那个啥，把铐子下了，我要跟你做爱。派出所的审讯室在格局上比较封闭，小强只觉又闷又热，都快喘不过气来，只盼快点离开这个鬼地方。你不要脸，这里是派出所爷，你拍我马屁拍得啪啪响没有用，我只问你，你到底有没有强那个女高中生？裴小倩六月底就去整形了，她喜欢硕大的胸部，所以着重在此部位动了刀，然后腰部抽脂，如今的她身材火爆，有着一对惹眼的硕大的胸脯。我没有啊，姬彩兰一定是被威逼利诱了，她污缠我。小强心说，我草，佩玉那小娇娘卑鄙无耻到极点，早知此女这么麻烦，那天就该把她连人带肉体消灭掉。好在裴小倩虽然憋着一肚子怨气，但对这吃货还是信任为先。听了她信誓旦旦，清丽的面庞五颜六色瞬间变换了各种表情，然后吃货就被推倒在办公桌上。只见裴少妇俯下身来，浑身上下都是熟女的风韵，含嗔带怨的道，
两个月，这两个月你把我丢到一边不睬我。小样，你是不是打主意抛弃我，不要我？我孤单寂寞的时候你在哪里？我去医院为你挨刀的时候你怎么不见了？我给你打电话你为什么不接？你个小白脸，你害我单相思，一招落到老娘手里还想好过吗？入洞房吧。裴少妇说到做到，三下五除二把自己包成白羊，给小强下了铐子，就在办公室内激烈鏖战了一场。裴少妇把满意的牛奶一口吞下后，两眼灼灼的满是喜气道，老公下次轻点了，人家这里差点给你抓破。要是破了，下次你上哪找这么大的去？两个打情骂靠一番，特别是吃货嘴里抹蜜，把裴少妇拍哄得如甜似蜜，怨气全消。当下穿戴妥当，小强品味完了裴少妇的熟女柔情和天籁嗓音，献祭到如此这般。说的裴所长直点头，似嗔似怒白他一眼道，流氓，我要不是你女人才不会答应你胡来。好吧，只准打鼻子，衣服可以撕，不能让我露点。要烤也可以，不许伤了我的手。小强一点头，杜一你。说着就揪住他衣服，两手一分警服，如同布条当胸撕开，嗖的一拳飞来，打得裴所长鼻血狂喷，咔嚓一声就把少妇给铐上了。裴小倩这会儿是配合演戏，所以故意哀嚎各种惨状。此妇本就声音天籁，加上是系统内有数的美少妇，美少妇有事，手底下哪个不抢着献情？隔壁有干警听见不对劲，第一时间飞奔施援，不想却被躲在门后的小强几下拳脚，把来的人都软禁在房内。好在这种就是房门装有铁搭扣，只要从外扣住，房内的人一时半会别想打得开。这货大不留心，一阵暴走，先从最里面一间房找到坐立不安的姬彩兰。姬彩兰都眼见到这货如同凶神恶煞冲进来，吓得魂飞魄散。要叫时早被小强下手快，一手捂嘴，一手懒腰，吭哧把这单纯高中生体小鸡也似提入佩玉所在房内。女杀手也察觉到哪不对劲了，两个小眼滴溜转着，正探头看究竟时，小强大步流星冲出来，一脚把佩玉踢了进去，把房门上栓，放下姬彩兰，吧，就在姬彩兰的脸蛋子上扇了一个大耳刮，直扇的姬彩兰两眼发花，要不是有桌子挡着，早就摇摇欲倒了。小强两个恶眼直睁起来，逼问道，小贱人，我什么时候抢你了？我有没有抢你？我没抢你，你凭甚赖我抢了你？快说，是谁指使你的？是不是这个日本娘们？此时姬彩兰的大脑一片空白，她怎么也想不通，小强居然可以在派出所内来去自如，如入无人之境，她当场就傻眼了。面对小强连珠炮般的逼问，他小嘴半张，说不出一句话。佩玉从地下囫囵爬起，扑上来撕挠小强，歇斯底里大叫道，臭流氓，你是人是鬼？怎么在派出所你都能横行霸道？裴所长呢？你个小白脸，连条子都不放在眼里。你太可怕了。佩玉第一次知道什么叫做恐惧。就算在鬼楼那里，小强把他就地正法后，扬言要把他沉塘，他都没这么害怕过。这糊涂女杀手隐隐觉得哪里不对劲，可是哪里不对她却说不上来。巴，小强这下彻底被小娇娘激怒了，扇她巴掌的单儿，由于用了极大的力道，佩玉竟被她扇晕过去。一直发猛的姬彩兰终于回过了劲，嘴角一塌，满眼骇然的哭道，强子，对不起，呜呜，你没强奸我，是他逼我诬赖你。我不愿意，他就威胁我说他的同伙都是无所不在的日本忍者，我不愿意，他能叫日本人把我妈做掉。强子，你知道的，我只有我妈一个亲人，我不想失去她。呜。姬彩兰招供的单儿，小强打开手机上的录音功能，把这女高中生的话现场录下，听她招供。吃货马上从凶神恶煞变化出一脸满意的笑容，轻挑的勾住姬彩兰的下巴，重重在她线条娇美的嫩唇吻了一把，笑道，这才乖。我就说嘛，你姬彩兰不是那种忘恩负义的小人。我不求你报恩，可我绝对不允许你害我。明白吗？还有，我告诉你，刚子跟你说的朋友老板纯是子虚乌有。你不要相信他，狗改不了吃屎的。你好好的在家度过这个月暑假，
完了照旧上学去。不要胡思乱想，我资助你不是我多善良，只有一个原因，因为你是我暗恋的第一个女生。就这么简单。我会供你一直念完大学，直到工作了为止。到时随你心意，你做我女友最好，你不做也没关系，我从不强迫女人的。一番拍哄，姬彩兰似乎好过些了。不过她对小强的话并不感冒，有些胆怯地表明了自己的立场。强子哥，谢谢你的好意。我想过了，我不能再给你添麻烦了。我长大了，想出去挣钱还债。你放心，你花在我身上的钱，我一定会加倍的还你。小强想不到此妞决心这么大，既然他去意已决，吃货也没话可说，只淡淡一句，行，我不勉强你。不过你走之前，跟我去裴所长面前说清楚真相。我给你按了这么大罪，名声都给你搞臭了。我真倒霉。小强这么一说，姬彩兰两眼发红，难过的再次悲啼起来。就这，小强还不能有怨言，还得上前安慰拍哄。好容易稳住女高中生的情绪，二人这才出的门来，解除了裴少妇三人的软禁。虚惊一场，小强少不得一番堆笑说抱歉，形势所逼。那俩干警还想追究，被裴小倩三言两语打发了出去。当下姬彩兰做了如实招供，小强把获得的录音资料交给了裴小倩。经过一番确认，佩玉这个为日本某组织卖命的始作俑者，即以诽谤罪被关入仙海二看，服刑6个月。姬彩兰经历这场风波后，义无反顾，跟随后爹在一个下着小雨的午后，坐上一列南下的火车到广州打工去了。小强始终不放心他，就派了得力干净黄警官一路尾行，暗中保护他。第116章，买凶计划。此时幸福乡前任副乡长盖文明已调任偏远山区2个月，他的夫人姬春莹在幸福乡开的春莹酒店实在盘不出去，一直降价，从最初的16万直降到眼前的10万，亏大发了，还没买主。他自己四处活动，花人面请动幸福地面上有头有脸的人物，结果都被莫名其妙的理由搪塞了。曾有好几个买主本来都谈好价钱，正当签协议的关口，突然一个个都没有理由的放他鸽子。早在1月前，就有消息灵通人士告诉他，如今幸福地面的地下头子小强放出话来了，谁敢接春莹酒店的盘子，谁就会倒大霉。起初姬春莹打死不信，可是到如今他实在想不出别的办法，打算找小强聊聊。在一个阳光明媚的上午，这个身材发福的贵妇终于放下身段，打扮得珠光宝气，开着她的小红福特来到了樱桃沟。这个时候小强还在自家破屋的大床上做梦娶媳妇，跟他同床共枕的就是那个叛逆期的萝莉。山丽丽呢，虽然有点神经大条，但是男女有别的道理她还是懂的。从她入住强子家，一直跟顾金香睡一屋。昨晚上受到了小强的妖言挑唆，说什么她命里阳旺，每晚都要女生作伴，好平衡阴阳，一旦阳阴失调，危及性命。萝莉听说老大有难，竟然深信不疑，自告奋勇地哭着喊着要帮强子哥平衡阴阳。所以当我们的镇东阳睁开眼的时候，幸运地看到了这样撩人的一幕。只见极品叛逆女睡一晚下来，不知怎么了，竟然掉了个头，而且她的小脸蛋刚好就趴在小强那画上。小强本来就是超强的阳旺体质，他每沉必然沉薄，此时那画如同一根擎天柱，昂首直立着，山丽丽的脸就紧紧地依偎着他，又滑白净的半个腮颊还被擎天柱挤得扁扁的，好看极了。就在小强傻眼的呆儿，极品妞的大脑意识也清醒了，只是睡眼惺忪的还睁不开，但还是感觉到一根硬物挤到了他的脸蛋。英宁一声娇娇的在那呢喃，什么吗，这么硬硬的一根。说着还下意识伸手一握，小强一脸讶然，怕这野丫头做出难堪的事来，赶紧抗议道，喂，那个啥，不许对我耍流。好的，强哥说的话就是圣旨。嗯，真好睡，睡得真舒服。呀，这是什么，小丫头两个滴溜小眼一下就瞪得溜圆。等她意识到自己在耍流氓，这臭丫头整个人瞬间石化，紧接着如同触电般的弹跳出去，一滚滚下了床头。那气氛尴尬极了，脸都红了的点着小强的鼻梁猛戳，呀，强哥你真是坏透了。
叫人家亲你的丑东西，好没人样哦。哼，你耍流氓，我不跟你睡了。哼。山丽丽一边跺脚一边手脚麻利地穿衣服，穿一下甩一下胳膊。是你耍的好不好？我什么都没做哦，你自己爬到我那里，害我动都不敢动。我没向你索赔精神损失费就不错了。小强淡淡地笑道。山丽丽一听，立即又是一顿猛戳，还精神损失费？你不让他带起来，我没事会爬到你这个丑地方去吗？哼。小丫头一跺脚，把地面跺得咚咚直响，白眼翻了无数个。小丽，你讲点道理好不好？我大不大跟你有一毛钱关系吗？要不是你乱爬，毛事都没有。你错在先，小强有些调侃的笑道。呜呜，你还有脸笑呀？你先骗我的，你不让我平衡阴阳，人家才不会跟你睡呢。我又不是你老婆。哼，骗子，大骗子，不理你。小丫头发泄了一通，小屁股一扭，气哼哼的打门跑出去了。小丫头才跑出去，一转眼又火烧火燎的跑回来，急红了眼说，东强哥，不好了，不好了，有人要烧你的房子。小强失笑道，阿丽你说笑，谁闲得蛋疼，没事烧我家的房作甚？我要再睡一会，别吵。是真的？骗你是小狗。强哥你再不救火，家都没了。哎呀快点嘛。山丽丽见他不相信自己，气得青面獠牙，上来拉他。小强这才睡眼惺忪的把脑袋瓜探出门外瞅了一眼，就见院内滚起浓烟，登时吃了一惊，匆忙套上一条大短裤，拔脚就冲出来。兜眼就见三个黑衣人都蒙了面，正手忙脚乱的把不知哪里弄来的干草垛堆到屋檐下，其中的一个拿着火把正在那点火。小强心说，我草，这太狠了点，压得下绝户界。一剑冲上来，就近遭遇的那个黑衣人还没反应过来，屁股部位就挨了一脚踢，叫声妈呀，滚地龙一般沿着屋檐连滚带摔摔出去好几米远。只见他半个脸当抹布在地面沙石上重重的擦过，半张脸皮都剥落了，露出吓人的渗血的肉丝面，样子恐怖极了。这丫挣扎着走了一步，突然扑通一声倒地不醒。小强也被滚滚浓烟呛到了，不停地咳嗽，口内急呼，阿丽快打水来。说着飞进南屋，把躺在床上的养母一把抱出来。只见浓烟中出现一道熟悉的身影，原来是顾金香闻讯赶来了他第一个打来水，奋不顾身地上前灭火。还有几个好心的村民也加入了灭火行列。小强见火势不大，还好发现的及时，这一长溜的小伙有香香他们就够了。这货安顿好王田菊，马上腾出手来缉拿纵火犯。另外三名黑衣人被小强超强的实力惊到了，丢下火把撒丫就跑。小强奋起直追，一路紧追猛打，那几个黑衣人溜得倒快，老是差着几米远。小强警告无效，一道残影连闪到了黑衣人的背后，一掌击出，带起一阵破空声，黑衣人肩胛骨都被击断，瞬间倒地昏迷。跑在最前的黑衣人吓得屁滚尿流，纵身一跃跳入滚滚三江，不见了影。小强借了黑衣人的蒙面，发现此人屁股部位的刺青图案跟佩玉一模一样，心说，我草，我倒是谁，不是闷管，原来是日本人。这货都眼见最后一个黑衣人站得远远的在那盯着小强看，这货猛地一拍大腿，脸色难看的叫声，糟糕，我中了小叶银美的调虎离山计。小强赶紧快马折回，才到家门口，就见一人尖叫着成一条抛物线从院门内抛飞了出来。说时迟那时快，小强抖得贴得一溜，看看好把那倒霉蛋一接接个正着。仔细一看，原来抛出来的人是顾金香。这小妇惊魂未定之际，发现是吃货救了她，哇的大哭道，老公，来了好多日本人，吓死人了。小强听了此言浑身瓦凉，第一个想到养母不管顾金香了，像一头急红了眼的疯狗嘶吼着，张牙舞爪直冲入院内。只见五六个黑衣人个个举着武士刀，把坐在轮椅上的王田菊团团包围了。那个手拿一把铁铲死死护住王天菊的女生不是别人，正是叛逆女山丽丽。山丽丽全副精力集中在护主杀敌上头，全然不知道强哥已冲进来。只见他像换了一个人似的，笨重的铁铲在他手中举重若轻，虎虎生风，有招有势，
向靠近他的两个日本武士发动了凌厉攻击。俩日本武士几乎同时挨了一铲子，惨叫倒地。小叶银美是唯一没有蒙面的，见一般手下连个小女生都拿不下来，声音绷得又细又紧的娇斥一声：“八嘎，没用的东西，连支那人都打不过，饭桶。”说着这女忍怒目而视，她要亲自上阵了，手中长长的武士刀洒然出鞘，刺眼的冷芒直晃人眼。他这柄刀不知道喝了多少武林人士的鲜血。小叶银美丝袜腿一下前屈，扎稳马步，连砍带叫：“哈哈！”碎步前冲，如同人刀合一，接连向山丽丽展开了强大的攻势。一连串的劈、砍、挑等招式堪称完美无瑕，几乎刀刀致命。可是奇怪，本来看着山丽丽就要中刀，血肉横飞，结果不知怎么被小丫头一一化解了过去。两人缠斗了十个回合，小叶银美竟没占到什么便宜。小强心说：“我草，搞了半天，原来这臭丫头功夫这么赞，却在本少面前扮猪吃老虎，哈，这小鬼精太好玩了。”当然了，山丽丽能挡下小叶银美十招，并不是她的功夫厉害到足以跟小叶银美打成平手。不是的，小叶银美十招内没占便宜，纯是大意轻敌所致。此女毕竟是黑骷髅联盟数得着的顶尖高手，要是传出去她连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丫头都打不过，那她还混不混了？小叶银美重整装束，她浑圆的胸部随着她的动作带起阵阵波浪，勾人到了极点。再次上阵的时候，此女出刀威力骤增五成，一刀冲天斩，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劈下，竟把强子家那把山茶木做成把的铲子劈作两半。巨大的力道震得山丽丽虎口发麻，她自己也被如同坦克碾压般的力道一下子打倒在地。小叶银美乘胜追击，娇软身子悬空翻飞，然后屁股向下对准了阿丽，想用臀弓把倒地的阿丽坐死过去。说时迟那时快，小强出动了。小强家院内因为一票日本武士的闯入鸡飞狗跳，一村的人都轰动了，老少妇孺都在强子家院外围观日本人。王田菊见到这些凶神恶煞的日本人异常愤怒，有些歪斜的嘴角断断续续地用一个字驱逐那些小日本：滚滚滚蛋。正当小叶银美想以臀弓坐扁阿丽的蛋儿，小强如同脚下长了轮滑一般，以迅雷不及掩耳只是贴地滑了上去，阿丽瞬间被甩了出去。小叶银美的屁股以垂直落体的方式重重地坐在了小强的肚皮上。小强本着阳望的异能，练就了一身足以开石裂杯的外加功夫。小叶银美无比娇嫩的屁股坐上去，就好比紧绷的皮球撞到了大石块上面。所以这个一向以大姐头形象露面的女人终于抛弃了刻板和内敛，在一阵撕裂般的疼痛和眩晕过后，她歇斯底里大发作了，坐地撒泼道：“啊，八嘎，卑鄙的支那人，支那人统统的都该死啊啊。”小叶银美在确认屁股没开花后就地一滚，同时拔出了武士刀，一张粉脸扭曲了的发出公鸭那样的尖叫：“大日本帝国的武士，你们一个个都是脓包吗？一齐上，剁碎支那人！”啊，我的丝袜！小叶银美本来是裙装外面套了女人的黑衣，不想下半身不知什么时候被扯没了，露出细致圆润的修长大腿，裹着大腿的丝袜却豁开了几个大口，一时把小叶银美气得青面獠牙。四个黑衣武士把短小的罗圈腿用力一并拢，齐声叫：“嗨！”一个个就像打了鸡血，亢奋无比的叽里咕噜乱叫，挥刀就是一连串凶猛的砍劈斩。吃货早拿了半截铁铲在手，不知怎么的，这四个日本鬼子是小叶银美精挑细选的实战高手，在小强洪水猛兽般的硬气功面前却扎得一塌糊涂。砰砰，连拍两掌，小鬼子俱都倒飞出去，摔落地上，尘土弥漫，各有损伤。四把长刀在超强气劲的裹卷下捆作一团，小强只一拳轰击，长刀立刻鬼使神差在空中弹射，嗖的定到了家院内一株老树上。且说春莹酒店的老板娘姬春莹终于意识到小强的可怕，这女的全身打扮的珠光宝气，开着车主动来找小强谈判。吃货连拍数掌，拍得日本鬼子哭爹喊娘，刚好被姬春莹瞄个正着，登时那粉脸就惨白惨白的。按理松口气道：“
幸亏果断地放弃了买凶计划。若不然，找十个冲到镇东阳面前都不够人家塞牙缝的。小叶银美用调虎离山劫持王天菊失败，赶紧开溜大吉，缩地成寸，向后山方向遁逃。第117章，将错就错。像小叶银美这种顶尖的伊贺忍者，跑路是其第一拿手好戏。其一旦闪入密林，普通人休想找到其蛛丝马迹。小强的听力和目力胜于常人十倍，在寂静的山林中，这两人左奔右突，所到处不时惊起一片飞鸿。这货只消在听力上下点功夫，小叶银美的踪迹他不费吹灰之力就了然于心，是以捉迷藏游戏仅仅持续了数分钟，这对冤家对头一下子就狭路相逢上了。小叶银美伊贺忍出了名的遁术高手，没想到他这么高深的道行到了这个乡下小子的面前却根本不足为奇。一刹时间，这个35岁的女人差点没晕过去，盛怒下口没好言的道：该死的支那猪，你是怎么找到我的？难道你会日本忍术？小叶银美秀美的眸子瞪得老大，在试图分散对方的注意力后扭头就跑。哪想小强早有提防，心说我草，好一条脚盆的滑溜鱼，我得留下来慢慢玩。他肥臀一扭，小强一个蛙跳，精准无误地抓住了小叶银美的下半身。突听撕拉一下，女的着急逃跑，男的着急回拉。这样一来，最倒霉的就是小叶银美的屁股蛋。她的黑色短裙连同齐腰丝袜一并被吃货的龙爪手啪拉掉了。巧的是，由于两个人一同卧倒了的，小强的脸这下可舒服了。他的脸就要巧不巧地埋入了小叶银美那浑圆挺翘的部位。小强不由发出惊叹声：我草，脚盆老娘们，你都不穿内裤也。难怪贵国是全球第一大爱情动作片出口国，原来是有着这么深厚的渊源。那个啥，脚盆小母狗，你骂我是支那猪，那我这头猪就拱一次你这条小母狗，如何？啊，小骚货，你能不能再骚点？想熏死本少啊？夜夜从天而降的大餐，我得好好享用。小叶银美一时大脑空白，还在那发愣。他做梦也想不到小强这么不要脸，光天化日的就干起了禽兽不如的勾当。那个羞的呀，本想挥拳自卫，哪里知道敏感到了极点的部位一旦被男人掌控，就会全身发软娇媚无力，就如同害了哮喘病一般，连挣扎一下都困难。不过小叶银美可不是普通的女人，她是个顶格的伊贺忍者。无比羞恼之下，两条羊脂玉般的白腿猛地一夹，便把小强的半个脑袋瓜给夹住了，娇斥道：八嘎，支那猪不要脸啊，放开我八嘎。小叶银美脑海里闪现出她在脚盆的夫君，一想到自己背叛了丈夫，被一个支那小子玷污她身上最忠贞的地方，她连死的心都有了。一逮到机会，连吃奶的力气都使了出来，用力一甩，他本想把小强甩出去的，哪想这吃货就如同一根人体绳子，死死地捆住了脚盆妇的大腿。脚盆妇用力过猛，连带自己也遭殃，一同吭哧吭哧滚下了山坡。这一片的山坡可不是打滚的好去处，小强带着脚盆妇滚落之处到处是尖锐的石块。小强怕把这勾人的东洋美女磕伤破相，每次逢到东洋女的大屁股蛋垫底时，他就眼明手快地把双肘抡下去护着脚盆妇的大屁股，这么一来，脚盆妇小叶银美几乎被小强把玩了个够，妇的羞意更盛，粉脸上红得似要滴出血来。好不容易滚到了山脚下，小叶银美的心湖早已起了骚动，眼神都媚了，可他哪肯服软，横眉怒目，极其鄙视的道：下流的支那猪禽兽，你玷污了我的贞操，我夫君一定不会放过你。啊，不要。什么什么贞操？你们脚盆女只要是个美女都会去做爱情动作片的女主角，为了挣点外快，人人争当德高望重的教育家艺术家。实话跟你说，本少就是受到了那个什么兰的熏陶，才学会男欢女爱的。像什么母女啊姐妹花呀，更是多的两个巴掌数不过来。脚盆女个个奇骚无比，开放到无下限，你以为本少不知道咩？臭娘们，在本少面前装什么纯洁，找死是不是？吃货说着扬起巴掌，用力扇了小叶银美两个响亮的耳光。这两个耳光果然凑效，
小叶银美娇媚的脸蛋上鄙视的表情不见了，取而代之的是稀里哗啦的眼泪。呜、支那珠，我有家事好不好？我的身体必须臻于我的夫君，我跟你又没有仇，你如果毁了我的清白，我会一辈子诅咒你。支那珠啊，把你的脏手从我胸部拿开。小叶银美陡然发现连胸部那对娇软大山也不保，羞臊的无地自容，猛地坐直身，一口咬住小强的肩头肉。哪知小强早把全身锤炼得如同钢筋铁骨，他身上的肉硬邦邦的，根本无处下嘴。他的皓齿银牙咬着他的肩头，就跟挠痒痒一般。登时心下骇然，暗道支那人的吞云术太可怕了。在脚盆妇身上忙个不停的小强，要是知道脚盆妇误以为他有吞云术，那他还不开心的晕过去。哈哈，你是我的战利品，我想怎么摸就怎么摸，容不得你废话。脚盆鬼子在几十年前的南京犯下的累累罪行你是不知道吧？啊，我猜你不知道，因为脚盆鬼子敢做不敢当，一向对犯过的罪恶勇于耍无赖，死不认账。那个啥，待会儿我就让你尝尝被粗暴折磨的滋味。这叫什么，以牙还牙，以眼还眼。至于什么夫啊君啊，去他妈的吧。你嫁给那个罗圈腿的矮脚蟹，一定不知道什么叫高潮了。小叶女士，你不要太失败好不好，没有高潮也好意思当女人。不过咱华夏国的男人一向都会以德报怨，就好比我，你是我的人了，要放松，不要害怕，我是给你送高潮的伪男子。说着，这货毫不客气地爬上了小叶银美积成白羊的身子，粗壮有力的手臂抚摸了一番那张惨白的粉脸，突然就重重地覆盖了小叶银美线条娇美的阴唇。陡然一送，小叶银美娇软的身子如同瞬间触电，猛然站立了一下，咿咿呀呀地尖叫起来，八嘎，疼死我了。小强本是怜香惜玉的男人，可在这个脚盆娘们的肚皮上，他的眼里除了仇恨还是仇恨。疯狂的动作把脚盆妇推送的全身所有零部件都上下甩动起来，特别是他两座高高的大山更是波浪起伏，如同珍珠落入玉盘，上下滚动，好看极了。小叶银美不知怎么的，自己明明在死命抗拒支那珠的侵略，哪知自己的身体却不听话，一番连续的推送早已叩开了他的心门，五内巨大的骚动一下一下唤醒了他尘封已久的激情。他在小强的胯下情不自禁地荡漾着浪着。小强第一时间察觉到脚盆妇体内的强烈反应，笑道，小母狗这么快就痉挛起来了。耶、好多水水，第一波高潮快到了，准备迎接华夏男人带给你的快感吧。小叶银美心眸微张，不时地吐出香舌轻视唇瓣，暗喜到我飞起来了吗？原来这就是高潮啊，这里是天堂吗？怎么所有烦恼都没了？不知不觉，脚盆妇就沦淹在小强强势到了极点的肢体语言中。妇经历了第一波灵魂的战力后，心里自责，穿上喜军，我好没用，被一个支那珠玷污了身体，我不抗争反而闭眼享受，我真该死，我对不起你穿上君。小强一遍又一遍地在脚盆妇的体内发泄着，心里面一阵的快意恩仇。直至小叶银美快要昏厥的呆儿，狂风骤雨才宣告结束。该死的支那珠怎么这样，吐到人家那里面。小叶银美成了一滩烂泥，连说话的力气都快没了，只在那乱喘，白皙又滑的肚皮上下起伏，那样子勾人到了极点。哈哈，这不正好，就让脚盆娘们给我生个娃，等娃长大了，本少再派他去把那什么晋国神策一把火点了，那才爽。小强嘎嘎笑道，心里满是征服的快感。八嘎，你想得美，如果真怀上了你的孽种，我一定去。小叶银美话说到一半，心里突然一亮，暗道我中意的无非是这只那株的独门绝技吞云术，假如我就泼下驴，豁出去做一回这只那株的女人，然后让他拿吞云术跟我交换，这不是皆大欢喜吗？反正这头支那珠已享用了我的身体，享用一次跟 N 多次没有任何区别。我的木耳给穿上喜君也适用，给这乡下小子也适用，反正都是给男人用的。八哥，我太笨了。这么一想，小叶银美立刻两眼放光，像是看到了希望所在，提议道，强子君你好棒也。
我想我被你征服了，我给你生孩子可以，做你的地下情人也可以，只是我有条件。小强听了喜道：快说。嗨，你把你的吞云术教会我。小叶银美坚决的道：啥？教你吞云术？小强听了此言，心里差点没笑抽了。按道我草，这脚盆娘们的智商怎么老是秀下线？吞云术是男人用的，你一个没鸡鸡的娘们怎么学？难道你想变心？这吃货转念一想，这么看来，小叶银美一定误以为吞云术跟华夏国别的武功绝技一样，都是可以授徒代代传的。既然这样，我索性将错就错，先把这伊贺女人骗到手，日后玩腻了就甩掉，岂不快哉？这家伙为自己这么快想到一个好点子而欢欣鼓舞，当下忍笑钓鱼道：这可不行，吞云术是我吃饭的独门功夫，怎么能随便传授给外人？他心说：我草，那鬼笔的吞云术我自己都不知道什么时候能恢复过来，还教会你？第118章尴尬。小叶银美嫣然一笑道：小强君，我答应生下你的孩子，以后咱俩就是地下夫妻，我是你的妻子，怎么说是外人呢？小强君，你就答应我好不好吗？他还在心里得意，暗道：只要牢牢抓住你这只那猪的弱点，我小叶银美战无不胜，不怕你不听话。小强心说：我草，等的就是你这句。还在那装为难的道：这么说倒也合的规矩，只不过呢，那个啥，银美你是贞操如同生命，你不适合修炼吞云术。小强君，为什么？只要你答应我，你让我向东，我不会向西，你要我抓鸡，我不会捉鸭。小强心说：我草，脚盆娘们，原来你一口汉语说得这么流利。他嘴上还是做出一副犹豫不决的样子道：银美姐，我叫你解了鸭是这样，吞云术也要筑基，不过吞云术的筑基非常独特，它需要跟异性双修100次，丹海达到百炼不烂的地步才算筑基成功。哦，双修？欢喜禅？提起欢喜禅，小叶银美又脸红得不得了，羞得低下了头去。那个啥，原来你知道啊？小强心说：脚盆娘们，不怕你不上钩，这下你逃不出我的手掌心了，从此吃定你了。嗨，没问题，既然我做了小强军的女人，那就跟小强军进行双修吧。100次不多，只不过银美有一个不情之请。什么？小强军要怜香惜玉才行呀，我们日本女人很娇嫩的。小叶银美向新婚的少妇面红耳赤的建议道：只要是年轻的都娇嫩。成交。小强大手一挥的道。这对狗男女约好接头暗号后，小强打电话回家一问，才得知阿丽抓了两个武士，都是身上带伤的伤员。阿丽，你今天立了大功，我要奖励你。挂了电话，笑对躺在怀中眯眼养神的日本妇重重拍了一把他的大屁股，说：银美，你的两个人关在我家柴草间里，中午我们有午休的习惯，你借机救走他们。嗨，阿里亚多。小叶银美一口答应，不选种又翻了个白眼，讨厌，打人家屁股。银美可是小强军的妻子咯，待我好点，我在你怀抱里睡半个小时吧。傅眼妹生甜的说完就合眼睡着了，直到小正午，小强才顶着烈日下山。此时有两个女人在强子家的破房子里等得着急，一个是前来谈判的姬春莹，另外一个呢自然是幸福派出所的所长裴小倩。樱桃沟闹出这么大的动静，她不出面说不过去。裴小倩今天穿一身清凉的短袖制服，刚刚隆过的胸部不时泛起一阵阵的波浪，加上她的上衣纽扣有意从第二刻解开，就打出了深邃诱人的深沟，还有制服绷得她硕大的屁屁紧紧的，让人直担心她的裤子会不会被硕大的屁屁撑破。她十足的熟女范，勾人到了极点。她老远就嗅到了小强散发的气息，快步出营，都眼见到这货不知哪里弄了一身的泥汗，比刚下班的泥瓦工好不到哪去，不由扑哧笑道：强子，你什么时候学好了吃的苦去做泥瓦工了？小强早就猜到裴姐会来，盯了一眼傅的大波，也笑着调侃道：裴所长，没办法喽，我要挣钱养家，否则哪来的资本俘虏你这大美人啊？裴小倩娇媚欲滴，扭捏道：混账，我现在在工作，别人听到真章
我会身败名裂的。你已经身败名裂过了，还怕第二次？小强嘿嘿憨笑着伸手摸了一把。在这里摸奶，你找死啊？说说怎么回事？听说你引来一大批日本武士，真的假的？裴小倩一脸狐疑。当然是假的，这伙人是我的仇家，其中一个确实是日本人，不过都跑了。如今的小强同小叶银美达成合作协议，这些日本武士以后对他大大的有用，他当然不会招认事实。我说呢，一村传得沸沸扬扬，帮派斗殴的话那好办，按照程序配合我做个笔录吧，完了有个人会找你谈谈。裴小倩害怕这吃货干出更出格的事情，赶紧的一路小跑从院门闪了进去。喂，走这么快赶着去投胎咩？你说清楚，谁要找我谈？到底是谁？听裴姐说的神秘兮兮，小强心里咯噔一响，有了一种不好的预感。山丽丽正在澡间洗澡，听到强哥回来，这丫头匆忙套上件背心，一条牛仔热裤，急急火火飞奔出来，却见强哥空手而归，失望的跺脚道：强哥，那个东洋女魔头没抓到咩？连你都抓不到呀？哎呀，真可惜。这货听了脸上变色，嘘一声提醒丫头道：这里人多耳杂，说话小点声，等下条子问你话你就说是仇家，这里没有日本人，记住了。山丽丽听他说的郑重其事，收起了玩闹心思，严肃的点头道：强哥不承认一定有你的道理，那我听你的。对了，我抓到的两个人条子都不知道，我没有你的指示不敢乱说。小美女，你没说最好。小强大喜，想不到阿丽平时像的脑残女，一认真起来就狡猾狡猾的。你说说要什么奖励啊？不过这货一想到要为此花掉一笔钱，他就心疼得要死。真大，真大有奖励。爷爷太好了，我想要两样行吗？阿丽的小眼睛扑闪扑闪着，可爱极了。什么要两样？这可不行。吃货一口回绝，心说你当我的钱是大风刮来的？你知道钱有多难赚吗？小气鬼，哼，早知道你怕花钱。我要的两样，一样要钱，一样不要钱。这都不行。不早说，这还差不多。小丫头立刻憧憬起来道：第一样，我要强哥送我套卡通内衣，上面要签上强哥的大名。第二样，强哥给我按摩三次，每次不少于半小时。就照你说的办。山丽丽听了像喜鹊一样开心的笑着叫着。小强环视一圈家院内，只见泊了好几台车。只见一个贵妇模样的女人看到他，忙从位子上直起身，笑盈盈的跟他打招呼：强子老板你好，我是春英酒店的负责人姬春莹，你应该听过我。是这样，我听说你对我名下这间酒店感兴趣，我们谈谈好吗？姬春莹说话的时候慢条斯理，一举一动都彬彬有礼。所谓开门不打笑脸人，姬春莹以礼相待，小强反而不好拿腔作势了，一点头道：原来是春英酒店的老板娘久仰。那个啥，你先坐下来喝口茶，我这边派出所的人要我做记录。好的，你先忙。姬春莹好整以暇道。小强心说：我草，你倒挺贵气咧，我看你这个贵妇一定高高在上惯了，你这会儿到我家里，我就让你体会一下什么叫做虎落平阳遭我妻当下暗中腹诽，晃着粗大膀子闪入卧房。裴小倩已在房内候着，新上任的钢蛋是一起来出任务的，这家伙穿上一身警服，小强都快认不出他来。当下两人点点头没有多话。裴小倩哪里知道新来的小伙其实就是小强的人，他还兴致勃勃地给小强介绍起钢蛋来，这是所里新来的人都叫他钢蛋，不错的小伙。下面我们开始做笔录，由于裴小倩事无巨细都要问清楚，害小强死了一大批脑细胞，他得想法把这个谎言全了。本以为很简单的笔录却足足花了他半个小时。裴小倩带着钢蛋离开之前，狡黠地冲着他眨了眨眼，这货就知道裴少妇诚心刁难，心说我草，欠收拾，下次我一定要让你讨饶。这么一说，吃货脑子里马上浮现出裴少妇那硕大滚动的胸部。坐在客厅备受冷落的姬春莹一等的急火，要是平时间作为副乡长的老公在，哪个见了他
不点头哈腰的。这贵妇生平第一次来到一个穷小子家里，偏偏这穷小子还要摆出不待见的架势。若是老公在，他早就摔杯子走人了。现如今老公被调走了，人走茶凉，镇上几个同级别的官员跟他形同陌路，老葛昔日的下属也跟不认识一样。负责善后的他越来越不舒服，恨不得明天就能离开这个鬼地方。可是就算在憋屈，在这个镇东阳面前，他是万万不敢造次的。刚刚他才见识到此人的恐怖实力，巴结都来不及。眼见小强从房里趾高气扬地晃着出来，立刻笑脸相迎道：“强子老板，我们可以开始谈了吗？”说话是那么小心翼翼，好像生怕说错一个字。偏偏他的声音绷得又细又紧，偶尔一个发颤，着实让小强瞧了一场好看。贵妇简直恨不得找个洞钻进去。老板娘，你看见没？我一身泥汗，等我洗完澡再谈行不行？小强心说：管你什么乡长夫人、大姨子、小姨子，到了我的地盘，你就等着吧。这好吧。姬春莹的笑脸瞬间一僵，那表情要多好看有多好看。躲在一边看戏的山丽丽差点没笑疼了肚皮。暗里表扬吃货道：强哥好棒呀，我越来越稀饭你。小强吹着口哨，在澡间门口坐等他家的女佣顾金香准备好热水还有换洗的新衣服。这小妇自从进了强子家的门，就如同牛马一样，每天任劳任怨。澡间有一只很大的浴缸，这是洛清明那个顽皮千金陆小丹留下来的杰作，蒙他恩惠，小强每次洗澡都能舒服无比的在浴缸泡上个把小时。老公进来啊。山丽丽这才发现强哥洗澡都不用自己动手，专门有香香姐伺候。当时两个小眼瞪得老大，冲着这货做了个鬼脸，表示极端鄙视。小强不置可否，得儿一声就要进入澡间，不想脚上不知哪里飞来一粒小石子，打了他一下。抬头一看，只见家墙头上有个戴墨镜的大叔一个劲冲他招手，这货就明白了，这个大叔应该就是裴姐口中的那个神秘人。都眼瞅那神秘人脸上挂着笑，应该没有恶意，就挥挥手大声道：你等一下，我洗澡再来。说着不等那人答应，一头溜入了澡间。照惯例，顾金香早包成了白羊一只，然后小强光着全身泡在水里，让香香姐全身波推个半小时，再互相搂抱着占一番小腹的便宜，玩弄一番小腹的宝贝。小腹还心甘情愿，没有任何怨言，就算小强狂暴他的后门，他也甘心承受。吃货心说，这种日子简直爽到爆，我但愿我长命百岁。洗一回澡又是半小时，洗得清清爽爽的出来，一看时间到饭点了。做饭有俏寡妇，出来就闻到厨房内飘来一阵的肉香。为了庆祝他打败日本人，俏寡妇特意宰了一只肉狗，把十年的陈酿都拿出来了。一家人把餐桌搬到了院平地的葡萄架的绿荫下面，把王田菊吃的大盆排骨汤端入他房里，伺候养母吃喝好后，这才其乐格格地围成一桌，开始享用美餐。只丢下那个贵妇姬春莹孤零零地坐在客厅，坐也不是，走也不是，尴尬的要死。主人没邀请入席，他才没这么厚的脸皮。第119章，大事不好了。只不过姬春莹过惯了锦衣玉食、养尊处优的生活，都什么点了还没饭吃，本来早晨匆忙只吃了几个水果，这一下就饿得他不行了，只觉肚皮都快贴到后背。在一桌的美味面前，贵妇终于忍不住脸都红了的央求道：这个强子老板，请问我能入席吗？我付钱。贵妇的肚皮开始咕噜咕噜叫了。心善人美的俏寡妇正要一口答应，被小强打断，没有任何感情的道：你又不是我家人，凭什么入席？我家又不是饭店，不卖饭的。郭红花听了哭笑不得，在桌底下给了他一脚，意思是不要太过分。小强吃痛，从桌底一伸手，粗暴闯入梦想之地，把俏寡妇羞得满脸通红，却还要假装不知道，下意识的一夹大腿瞪了他一眼。小强把浑了的手指放到嘴里一吮，羞得俏寡妇无地自容，再不敢造次。山丽丽哪里知道桌底下的秘密，只吃得满嘴流油，嬉笑道：是呀，这里是强哥的家，又不是饭店。姬春莹羞得无地自容，说：强子老板，我知道如今的幸福地面就属你最有实力，我今天找你来是诚心要你接盘的。
这栋六层的酒店，我当初光设计、装修、家具等七七八八，一套齐下来，总共花了20多万。之前春英酒店一直是政府还有周边三家企业指定的定点接待酒店，生意红火，利润可观。强子老板你是知道的，要不是我家老盖被调，我是无论如何不舍得把这么好的酒店转让的。而且酒店的转让费从一开始的18万一直降到了10万，现在我再干脆点，跳楼价8万元转给你好吗？什么8万？老板娘啊，我穷比一个哪出得起这么高的价钱。那个啥，我什么时候说过对你的酒店感兴趣了？阿丽，我跟你说过要接手一间没了靠山生意都快黄了的酒店面。小强笑笑的看着山丽丽，这鬼丫头就笑嘻嘻的唱起了黑脸。强哥，没有的事，你又不傻，怎么会接手赔本的买卖？有关接盘酒店一事，旁边的俏寡妇和顾金香都不知情，两个在你看我，我看你。一刹时间，姬春莹突然涌起一阵绝望的感觉，脑袋瓜还眩晕了一下，差点跌一跤，一脸苦哈哈的求道：强子老板，全镇的人都知道是你要接手我的店啊，求求你帮忙通融一下，如果你不接手，这间酒店就要完蛋了。强子兄弟，求求你不要玩我了好吗？要不你报个价。姬春莹只觉越来越饿，饿得连站起来的力气都没有了。小强夹起那根俏寡妇特意留给他的狗鞭，一口吃掉，把嘴一抹，吭哧走到姬春莹面前，耳语道：5万，在家你陪我一晚。贵妇一听，气得青面獠牙，低声骂道：小强，你不要脸。这妇简直快气炸了，心想：老盖要是在，我会受到这等羞辱面。看着贵妇甩着肥硕的屁屁甩手上车，小强笑了起来，心说：老板娘，谁让你那霸王老公还有霸王儿子得罪了我。那个啥，等你冷静下来，你会答应我的。妈呀，大叔，你是谁啊？你怎么吃起来了？你不请自到。强哥，小丫头尖细的嗓音一下引起小强的注意，这货赶紧的从院门口折返，兜眼就见刚才那个趴墙头大叔身板结实圆大，坐姿直挺挺，活像根竹竿，就处在他的位子上，拿大盆盛了满满一大盆的米饭，竟不顾吃货众后宫的讶然注视，大辣辣端起各式菜盘往自己盆里扒菜。这大叔首先灌了一杯红酒开胃，然后威风凛凛地开始用餐。这人吃饭速度奇快，快得超出了一般人的想象。别说在场的三个女生，就连小强也禁不住心中骇然。他心说：我草，这位大叔吃饭风卷残云，快得过头了吧？看他这扒饭的速度，他说是第二，没人敢说第一。这就是个不怕噎的主。还有嚼动起来那腮盘一开一合，好看极了。小强还没来得及问话，这大叔就消灭了整整一大盆的食物，嘿嘿笑一声：各位见笑见笑。说着嗖的长身而起，看着小强以不容置疑的口吻命令道：小强，你不认识我，可我认识你，跟我来一趟。说着重新戴上墨镜，风度翩翩的大步走了出去。山丽丽挪到小强面前，跺脚道：这个大叔真是莫名其妙。强哥又不是你下属，你凭什么命令我强哥啊？不去不去就不去。小强冲阿丽摆摆手，心说：我草，这个大叔就是传说中逆天的存在啊，这么巨强的气场我是第二次遇到啊，这人功夫上是擎天巨巨无疑了。啧啧称奇一番，好整以暇坐回餐桌，调侃的道：他不是一般人，去是肯定得去，不过先吃饱饭来。一句话把众后宫都逗乐了。一顿狗肉盛宴结束，小强一边剔牙一边来到家院外，就听到一声口哨响，小强就吭哧走到竹林中。小强，你能耐不小嘞，这么多东洋武士联手对付你，我听说你会吞云术，是不是真的？如果是真的，那就太好了，凭这一门绝技，你可以问鼎武技界的霸主。一个浑厚清晰的男中音从身后数米处传来。小强心说：我草，这个人怎么跟幽灵似的，明明看到前头的树叶乱响，怎么眨眼就到身后来了。这么一想，脊梁骨阵阵的发寒，可调转头来却还是看不见他的人，只闻其声不见其人的高手，小强见得不多，当下扬声干笑道：
我知道你就是传说中的绝顶高手，不过我也不诧异，在回答你的问题之前，我一定要知道你是谁，你的目的。我是谁不重要，重要的是你有没有能力为国家效命。穷则独善其身，达则兼济天下。小强，我是说如果你有本事，你应该可以做那个兼济天下的人。那么好，我和你切磋切磋，把你的吞云术发挥到极致。这个声音的来源活像一个 7.1 声道的家庭影院，超强的环绕功能使得人听起来就像是从四面八方同时传入耳朵。对于这种逆天的存在，小强有些茫然无措。他心说，我草，这是给我下马威吗？等有朝一日我的吞云术恢复，第一个找的就是你。吃货还没反应过来，肩胛骨部位就结结实实挨了一掌。接下来发生的一幕，小强这辈子都不会忘记。他眼睁睁看着自己硕壮的身躯刹那间离地三尺，感觉就像一辆时速超过100码的重型皮卡失去控制的冲出来，砰然的撞中了他一样。无比巨大的力道一下把他弹飞出去十多米远，所到处连碗口粗的毛竹折断了一大片。不过小强也算是超一流的外加功夫的佼佼者，墨镜大叔排山倒海的掌力并没有伤到他一丝一毫。这货嗤笑一声，嗖的从地下跳起来，拍了拍身上的尘土，嗤笑道，我草，大叔你牛逼，你是第一个把我拍飞这么远的牛人，我记住你了。哈哈，小强，你是第一个能接住我一掌可以毫发无伤的牛人。不过你的吞云术呢？这已经是调侃加调戏的口吻了。哈哈，大叔你上当了，这世间哪来的吞云术啊，真有这功夫我用得着住这种破房子？光是参加一次世界级的拳击大赛，我就能身家百万。小强心说，谁知道你是哪一路的神仙，你藏头缩尾的都没有一点点的诚意，我还没傻蛋到这么便宜的就跟你推心置腹。小强，我知你心里对我有意见，这个很正常，只是我真的不能暴露身份。总之一点，我是为华夏帝国效力的一份子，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华夏的安宁，贡献我的绵薄之力。既然吞云术不存在，那么打扰了，告辞。突然之间，小强就感觉到竹林的四周那股无处不在的压力瞬间消失了，林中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如果不是这一大片被打倒的竹子，还真不敢相信就在刚才一个绝顶高手在这里过了一招。可就在他想离开的时候，一张名片从天而降，摇摇晃晃地跌落在脚跟前。只见上面写着，仙海中运物流公司快递员李国平，下面留了地址电话。小强不由哑然失笑，把这张名片收入怀内，吭哧从竹林中钻了出来。只见阿丽在门口紧张地张望过来，冲他挥手道，强哥，什么情况？你没事吧？我有什么事？丫头，陪强哥午休去好面，你的奖品我托人去买了，晚上他会送过来。小强淡淡的笑道，太好了，看在强哥体贴的份上，我山丽丽就舍命陪君子走了。小丫头一蹦一跳的唱着歌抢先进了房，大辣辣在大床上激灵灵打个滚，开启风扇，稚嫩的声音命令道，强哥，第一次按摩开始吧。半小时哦。小强朝床头一倒，懒洋洋的推脱道，妞，晚上来行不行？哥，我有点累了也。不行不行，我就要现在来。强哥，来嘛来嘛。山丽丽马上施展出她战无不克的萝莉撒娇大法。果然她一撒娇，小强就没法拒绝，翻身坐起来，开始在阿丽身上捏拿捶打，小丫头舒服的直哼哼。结果乌龙不断，捏着捏着，小丫头突然横眉竖目，一脚把吃货踢到了床底下，叉腰质问道，坏蛋，你干嘛摸我屁屁？吃货就一个劲的傻笑，极力为自己开脱，我冤枉，别说我没有，就算有也是不小心碰了一下。那个啥，你现在还不是女人，小孩的东西有啥好那个的，在我眼里你还是个孩子呢。谁说的？我是大人了，我的屁屁可是很挺翘的呀，不信你看。哎呀，不要看了啦。接着来，两个极品正一起打闹，突然就见夏梦群急赤白脸的冲到房门口，满头大汗的直喘气道，强子，呼，不好了，大事不好了，呼，刘村长跟老杨两个打起来了，出人命了。
呼，小强有滋有味的一听，不由暧昧的盯了夏梦群一眼，心说我草，这个女人有先见之明。这俩村官果然打起来了，当即丢下阿力，太阳底下疾走如飞，无赏的热浪犹如巨人手中的鞭子，狠狠地鞭挞着整个村庄。第120章改天来。吃货匆匆走到夏梦群家，还没进门就传来杨多福公鸭般的咆哮，你想怎么样？哎呀呀，你想怎么样？我留着大印，目的是防止一家独大，达到相互制衡的目的，这是龙副市长的指示。老刘，你如果不服，你打电话问龙副市长好吧。假如龙副市长同意了你搞一言堂，我没话可说，村委会的大印我立马给你。小强听得真切，心说我草，杨多福现在牛逼了，左一个龙副市长，右一个龙副市长，扯虎皮拉大旗的技术练得炉火纯青啊。刘启球才打省城进修回来，有点摸不清乡里的情况，龙副市长的名头一叫响，还是把他吓住了，抡起来的拳头硬是挥不出去。可是老刘也死要面子，特别是当媳妇张兰英在场，他更不能丢分。暗忖，既然不能打人，那推一下总可以吧。于是老刘就挺起比老杨还壮大的啤酒肚，重重推了郑迪一下。杨多福正集中全副精力咆哮，没注意脚后跟是台阶，吃人一推，他仰面就倒下了，屁股猛地磕在台阶的脚棱子上，痛得他龇牙豁嘴，涨红了脸骂道，老乌龟，你急了就知道打人啊。怎么，老乌龟，你连龙副市长都不放在眼里啊？我草，打就打，怕你啊。杨多福嗖地爬起身，顶起那颗肥硕的脑袋瓜当武器，矮胖身躯囫囵像当场傻了眼的刘启球，那壮大如孕妇的肚皮一撞刘启球倒退两步，站不稳也倒下了。两个村官就扑打成一团，抱着扭打着，满地打滚。他们的打滚还是那种来来回回的滚动，恍惚间小强似乎看见了两头猪，这家伙也傻眼了。不知怎么，矮胖的杨多福竟然腾出了一只胖手来，插到刘启球那张酒色过度的松皮脸上，一时插得老刘两个垂带眼，一个大一个小，嘴巴也歪了，两个鼻孔更是挤到一边，一时呼吸不畅。刘启球不甘示弱，一只手猛地揪住了老杨的肥耳朵，老杨感觉到耳朵快断了，瞪眼威胁道，松皮狗，你再不放，我插烂你的鞋拔子脸。你才是狗，你是赖皮狗，再插我的脸，我把你猪耳朵撕下来。只见一个戴墨镜穿着哈伦裤，把花衬衣的下摆在肚前打个结的妇女，一边系裤子一边急赤白脸冲出来劝架，别打了，再打出人命了。老杨，老刘，你俩一起放手好不好？我求你们了，一二三，放手。小强都眼看到这个妇女，两眼狠狠一瞪，心说我草，这位还是那个我认识的蓝鹰婶吗？才半年没见爷，蓝鹰婶该鼓的根骨该细的更细了，特别是他的腰部，现在用杨柳腰来赞美他一点也不过分，加上他穿了一条今年流行的哈伦裤，看起来年轻了不少。两个村官被张兰英这么劝架，各自从怒火中冷静下来，双方到底还是有顾虑，都不敢更用力，就同时松手了。老杨被底下的刘启球猛地一顶，给顶到一边，摸着快断了的肥耳朵直倒气。同样刘启球的鞋拔子脸也被插成了面瘫，在那一抽一抽的做着面部调整。喊来帮手的夏梦群发现张兰英擅自使用自家的卫生间，抓住这个把柄点着张兰英的鼻子猛烈开火，不要脸，你急了用我家厕所，你不怕骚老娘还怕熏倒立，一大把年纪人老珠黄了还学城里人照猫画虎，四不像，烧货，你修不修，修不修？骂着不停的拿手指在自家脸上比划着，谁不要脸，你说谁不要脸，你家老杨小小的村主任霸占着村长的大印不放手，龙副市长怎么了？你有龙副市长撑腰就可以篡位吗？我家老刘才是正统爷，你修不修，修不修？张兰英骂着骂着，都眼见到在一边半张着嘴看傻了的小强，当时他眼里就漾起了盈盈笑意，刚要扑上前去打招呼，舒尔发现小强一个劲的在冲他打眼色，一面还着急摆手，意思是我不认识你。张兰英冰雪聪明，这才发现夏梦群跑出去找帮手，原来找的是小强，差点失笑，暗里冲着小强一眨眼，电光石火之间两个早用眼神交流了一番。
夏梦群呢，他本指望小强能站出来主持公道，结果发现这货只站到一边打秀手，连屁都不放一个，就扭着壮硕的肥臀前来拉他。强子，你来评评理。以前吧，刘村长手里握着村委会的财政大印，什么都他一人说了算，一言堂，下面的村主任、村组长之类的都成了摆设。为此老杨向乡里面反映过，后来龙副市长也知道了，就表态说这么做不好，樱桃沟的管理层要改革。这话不是我说的，而是龙副市长的原话。强子，你对龙副市长的话有什么看法？说着他也跟小强使眼色，意思是该你出动了。其实有关村委会的大印，小强有自己的看法，最好是村长、村主任各执一半，这么做是可以在一定程度上防止某些人独断专行，而且长期下去，这种落后的政治理念容易造成权力过度膨胀，是贪污腐败的温床，也跟当今政府倡导的民主治村有很大冲突。小强心说，我草，我要是偏帮你，那不是把刘启球也得罪了吗？我还指望他给我批块地呢。再有蓝英婶就在现场，他也盼着我帮他家说话，这就是两头都不能得罪。他这么盘算一番，暗里打起了开溜的主意。说的也是，两个女人都是这货的秘密情妇，得罪任何一方都不划算。其实两虎相争，最有利的就是小强，这样他可以两头通吃，大捞好处。这家伙算盘打得啪啪响，一下就苦哈起了脸，捂着肚子叫道，哎呀，那个啥，我吃坏了肚子，回家上个厕所先。说着不等夏梦群回话，脚底抹油，一道烟溜不见了。张兰英听见夏梦群左一个强子右一个强子叫的那个亲热，他心里就明白几分，觉得再闹下去对自家没有任何好处，他决定先找小强了解了解情况再说。这副脑子快，走去拉起刘启球，跟刘启球嘀咕几句。刘启球也顾虑到杨多福的后台龙副市长，对空嚷嚷了几句后带着老婆家去了。张兰英为避人耳目，故意在村内绕了一段路，一二叠的一溜溜入他跟小强幽会的竹林中，给吃货打电话道，臭小子，快点滚出来，老地方见。小强正在家里打躲，在屋里咬着手指头思量对策。本来呢，大半年没见蓝英婶，心里思念的不得了，这会儿父主动求见，这吃货求之不得。问题是目前村里的形势非常严峻，也很紧张，在想出双方都不得罪的点子之前，他去会晤任何一方都是不成熟的表现。当下干笑道，蓝英婶，你现在威势了，打你电话都不接。那个啥，我身体有点不舒服，改天我约你行不？死弟弟，少骗人了，你明明是装的，快滚出来，你要不要地了？张兰英情急下猛戳小强的要害。这话果然凑效，小强无奈地答道，败家娘们，好吧，我这就来。说着得儿一声出的门来，不想夏梦群不知从哪里冒了出来，笑盈盈地拦住他，低声笑道，强子，你跟我来。两个村官的夫人竞相拉拢自己，小强一时大为亢奋，他心说，你们俩家越是斗得你死我活，我就越是赚得盆满钵满。哈，什么叫鹬蚌相争，渔人得利，我就是那个渔人呐。这货心里想着如意算盘，差点没笑出声来。不过亢奋归亢奋，现在嘛，捧夏梦群的场子时机还没到，这货要先确认蓝英婶能开什么价码，等心里有了准谱，再通过夏梦群敲那个杨主任一笔。这么一想，小强就找托辞了，这个夏姐，我有十万火急的大事必须赶到镇上处理，你有啥事明天我找你。这货说着转身折回家客厅，把哈雷骑上。夏梦群气笑道，强子，你别跟我打马虎眼了，我不来找你，你根本没有骑车去镇上的打算，你这么火急火燎，是不是那个烧货打电话找你啊？你跟那个烧货也有一腿，我不信猜中了。小强心说，我草，夏姐也太会猜了，一猜就中。那个啥，我跟蓝英婶好的时候，你夏姐还不知道在哪个角落玩泥巴。当然这种诛心之言吃货是不会说出口的，一进打马虎眼干笑道，败家娘们，来劲了，来劲了啊，没有瘾的事你少瞎扯。
刘村长的媳妇，咱平民百姓哪个敢动心思？这不是摸老虎屁股吗？那个啥，我真有急事，夏姐你让调道。这货兜眼就见夏梦群开始卖弄风骚了，叫声苦，赶紧脚底抹油，心说夏姐的媚功丝毫不输于蓝鹰婶，我还是早走早好。我不让就不让，强子，我给你当丫头使唤，你就这么欺负我咩？我早猜到老刘会找老杨打架，是我先求上你的。你当时是怎么答应我的？怎么姓张烧货一回老家你就丢魂了似的，把我扔一边凉快啊？小短命，你也狠得下心。哎呀，不要去见他好不好？我这里没他大，但是比他嫩，他的是龙过的。夏梦群没羞没臊撒娇着，故意解了衬衫纽扣，死死抱住吃货的后背，把两座娇软玉峰在他熊背上左右滚动研磨，一时挑逗的吃货背部如同电走鱼窜，酥麻了半边去。夏少夫一边倒贴，一边兀自的在耳边说些不着调的骚话：小短命，我心里就装着你，你是我这辈子的依靠，我的小亲爹，我的上帝，你可不能这山望着那山高挖墙子，我如今被强人欺负，你先出面把我摆平挨撒，这是一天没个完，我就一天睡不安稳。强子，你不会这么没良心叫我一夜回到解放前吧？夏梦群满足于物质上的优渥生活，他害怕老杨一旦失势又要回到过去那种捉襟见肘的穷苦人的苦逼日子。第121章，该得的报应。贱人，来劲了，来劲了呀，你讲点道理好不好？我是有保证过老杨的村主任位子不倒，可没让他去跟刘启球争夺村长大位啊。那个啥，村长这个位子刘启球才是正统。这霍心说，既然夏姐抢先找上门来巴结，都提到这份上了，蓝鹰婶那边可以往后推，先拿杨主任开刀也一样。这么一盘算，嘻嘻一笑道，夏姐，我市里认识几个有实权的大官，那个啥，若是稍微活动活动一丝一丝，让你家老杨从刘村长嘴里分出一半的实权也不是不可能。啥？小爹意思是说你能给老杨争取到半个答应？夏梦群一激动，把胸前两个滚圆宝石的玉兔一顶，学着按摩女的做法，动作娴熟地波推着。他心想，只要小爹肯帮他，他愿付出所有，就是让爬到地上舔小爹脚丫子他都愿意。父的玉手探到那里一按，羞笑道，小爹你都硬邦邦的了，还装什么笔，快来入洞房哇。小强说实话，他心里也骚动起来了，心说，我草，还不是你这骚娘们迷死人不偿命，那我还客气个啥。当下以眼还眼，也伸出爪子去夏少妇裙底探了一回他的水帘洞，重重吻一口道，贱人，这么快就江河泛滥了，你想要我才不上当，你本来就是我女人哇，想我扶一把老杨，不给点好处怎么行呢？这货说着大拇哥放到食指上捻一捻，这个动作是数钱的动作。夏梦群见了失笑道，你个二世祖贪钱的守财奴啊，给你10000块。父说着拿出一个信封来，小强看了信封内装有一沓大钞，不屑的道，啥，就这么点？夏姐你打发叫花子，据说你家老杨在樱桃湖鲍鱼养殖大王老妖那里吃干股，一年都有10万分红，还有村里的几家明星企业，至少有2家是老杨招商招进来的，你敢说他没有吃回扣？这货说完掉转头笑眯眯的在夏少妇唇上亲了一口，两爪子摸着他的大丰满，一边摸弄一边心说，我镇东阳可不是吃素的哦，我这张嘴不光会吃奶，还会舌灿莲花，还会嫁秧子，杨主任再狡猾也休想躲得过我的火眼金睛。父的敏感部位被他时时掌握，忍不住发声嘤咛，不胜娇软无力道，小爹你真有这个泼天本事叫老杨掌上村里的财政大印，哪怕只有一半，我回头再给你2万行了吧？贱人你总算开窍了，这还差不多。吃货满意的在父的香腮品咂了一口，那就入洞房了，你拿我3万还拿了我的人，把我当你老婆，你才有动力不是？傅寒修说着把白花花的屁蛋子拱起，一对狗男女就在客厅内天雷勾地火，小强把炽热的火焰卷入了傅最娇嫩的部分，夏梦群拼命压抑着嗓子低声的哼哼着，连他也奇怪
自己怎么会在客厅里干这等见不得人的事。这么一想，一发无地自容，骚得他脸蛋上似要滴出血来，不满地呛他道：二世祖，你真日啊，我好好的一个女人都怪你，被你带坏了啊。强子啊，小爹，求求你快点啊，万一来个客发现我偷汉子，传出去能要了我小命咧。小强正在兴头上，猛地拍了一把父的屁蛋，一阵杀伐道：贱人，这个时候还装逼，你等着享受高潮就是，管他天王老子怕什么。叫啊，我要你叫。我不，偏不。啊，小爹，轻点儿。夏梦群全身曲线禁不住轻颤，马儿里只听到肉体撞击发出的啪啪响声，他也忍不住荡漾起来了。一番灵与肉的交融中，他满心觉得自己的心整个被这个小年轻征服了，那全身酥麻的战栗简直无法用语言形容。你不答应，我就再粗暴点。小强发狠道：别，我答应，我叫还不行。许久云收雨散，夏梦群感觉腾云驾雾一般美妙极了，两个完事后还抱住一团亲嘴，父就这么没羞没臊，像只听话的猫咪掉在小强壮实的脖子上。你难道小爹舒服不？人家后门都给你霸占了，你答应过的话一定要兑现哦。我走了，再见。小强望着夏姐迈着不自然的步子在太阳地里消失，他得儿一声走去澡间，冲去一身的臭汗，回房倒在一直装睡的阿丽身边，大头一歪睡过去了。害得张兰英在翠竹林中苦等半天，不见二世祖的人影，打电话又关机，就一跺脚道：贼短命，故意捏拿我呢。你不理我，我也懒得理你。没良心的货，要不是老娘傻蛋，你个穷逼小子能过得嫩般滋润咩？埋怨一回，拔脚就走。不想杨多福的媳妇夏梦群一下从暗处闪了出来，拿手指在脸上羞他道：烧货不害臊，大白天的想偷汉子。哈哈，你说的话我都听到了，别想耍赖。我跟刘启秋说去，看你怎么办。夏梦群抓到冤家对头的把柄，趾高气扬，扭着肥臀儿就要去找刘启秋告黑状。他心说，我只要把烧货偷汉的事向老刘豆筒子倒豆子一说，老刘怕事情传出去丢面子，为了封我的口，肯定会跟我做交易，我就趁机跟他奋拳。这么一来都用不着小爹出手，我自己能搞定。他心里想得美，却大大低估了身后张兰英的智商。张兰英是何许人？他是那个屡次三番把冰凌被稽查办的老公拯救上来的人，他熟悉官场上的一整套潜规则。论起斗心眼，只满足于小康生活的少妇夏梦群压根不是他的对手。夏梦群屁股一撅，他就知道夏在拉什么屎。张兰英苦等不到小强，心里窝着一肚子火，没必发现。没想这个不要脸的对头自己找上门来现身。他二话没有，地下拾起一根竹竿，举起来照准夏梦群的脑袋瓜，一竿子砸了下去。夏梦群挨了一竿子，惨叫一声，抱头鼠窜，不料被张兰英堵住去路，只举着竹竿在夏梦群身上这里打一杆，那里敲一下，还拿爪子抓他挠他撕他衣服。没两下，夏梦群就被打倒在地，一个劲的叫疼。张兰英一手叉腰，一脚踏在夏梦群的肚皮上，冲着夏梦群吐了一口口水，骂道：老比犊子，你是什么东西，敢跟老娘斗心眼，你有这个智商吗？我告诉你，老娘还不怕你跟老刘告黑状。老刘根本不在意，只要能让他当官，别说老婆，他连儿子都舍得卖。嘻嘻，你以为老刘是什么正人君子面？你太天真了。张兰英一口恶气出在夏梦群身上，一阵的快意恩仇。突然他的鼻子闻到一股熟悉味道，一脸古怪的说：耶耶，贱人，偷汉子的是你，你还恶人先告状啊，查开腿，让老娘检查检查。此时夏梦群刚在小强手里浪了一场，早已耗尽了力气，如今落到冤家对头手里，平白挨了一顿打，全身都快散架。张兰英出言羞辱他，哪还有力气反抗，就被张兰英从其羞处搜出了男人的东西。张兰英不由得露出了胜利的笑容，看着粘在手指上的男人的液体，猛地扇了对头一个耳光，盘问道：这是男人射的东西，你从别处回家，东西肯定不是老杨的，说吧，
你的野男人是谁？你要是不说，我拿手机拍下来，宣扬的全村人都知道。说不说？别，我说，这是小强的东西。你欺负我，小强不会放过你，你等着。张兰英听了此言，心中骇然，暗道臭小子胃口太大了点。看这两个大白天交尾，看来感情不是一天两天了，说不定强子已被性下的拿捏住了脸。这么一想，脊梁骨直发冷，他这下慌了，心说依那臭小子的脾气，他一定不会轻饶我。这么一想，猛地捂住肚皮，说声哎呀，我吃坏肚子，上茅房去。说着脚底抹油，风白柳一般跑得要多快有多快。夏梦群想不到死对头怕小强怕得要死，在地下笑得直喊肚子疼。小强一觉醒，伸手摸了个空，发现阿丽不知道什么时候离开了。咕噜下的床来，兜眼就见桌上一纸条，上面有一句话：强哥，我进趟成仙，晚上可能回来，也可能不回来，千万不要想我哦。小强看了哭笑不得，心说我草，你有什么好想的，你没惹祸就当烧了高香。想着盖文明的媳妇姬春莹也快拿好主意了，就拿起手机来瞄了瞄，出乎意料的没有来电。这货就皱起了眉头，心说我草，难不成姬春莹有了如意买家？谁吃了豹子胆啊？不过嘛，想想也是的，人家开的跳楼价是8万元，他却一口气还到5万，落后还要人家陪睡一晚。如果按照正常人的逻辑，这做法太操蛋了。要不是她老公盖文明和她那个宝贝儿子盖尚恒这么得罪她，小强也不用坏到这种地步。既然是盖家该得的报应，那还客气什么？不着急，本少有的是耐心，给你一个晚上考虑。明天就去找农信社主任去，刘红艳那个老娘们舒服了这么长时间，这回该叫她难受一下了。本来嘛，现在的小强他银行户头上已有不下30万元的积蓄，有这么大宗的银两要盘下春饮酒店绰绰有余。只不过呢，这货贼精，纯粹就是个只进不出的主。假如能轻松地带到一笔钱，他何苦动用自己的血本？小强又不二。其实他主要是考虑到老妈，万一老妈再有垂危，他有大宗银两做后盾，就免了到处当孙子告诫了。话说这货是打小就穷怕了的苦比，他对钱特别的看重，说他是守财奴，一点都不冤枉。